吴王，我们在坟场发现了他的身影。哦，那家伙终于敢现身了。哼，不怕死吗？库罗德，那就不惜一切代价将他抓过来。遵命。是不是打败你，才会放过我？那看来是没谈拢了。这下躲不掉，也来不及格挡。这就是你的实力。哼，还没分胜负呢。敬酒不吃吃罚酒。认输吧。做梦。一言不灵。还好只是梦啊！等等，啊！这地下城入口竟然真的刷到我家里来了！2030年，世界各地相继出现地下城入口，入口无法被破坏，但攻略地下城可以使其关闭。如果未能在规定期限内攻陷地下城，那么该地下城入口将翻转，地下城内的怪物将涌入这边的世界。冒险者周刊报道显示，误入地下城并存活的人类将成为冒险者，人均千万富豪。对普通人来说，冒险者就是一步登天的门票。所以你过去3年的冒险家生涯，为你赚取了超5亿的财富。当然，对于刚刚成为传说级冒险家的我来说，这只是个开始。但少有人知道，每一位高等级冒险者的背后，都有许多普通冒险者和无辜平民的牺牲。而我们的主人公陈海，恰好是知晓这一秘辛的少数人。你还真是给我出了个大难题啊！能让人一夜暴富的地下城，可对我来说也没啥用啊。毕竟我又不缺钱，而且我记得地下城的死亡率好像很高，搞不好我会死。要不把它上交给官方冒险者协会算了。谋杀捣乱。但放这也不是事啊。这样，我先瞅瞅这地下城啥类型。要是死亡率低，我就自己搞定；真搞不定的话，再搬家，然后报警。嘿，运气不错，是 Level 2的狩猎型入口。地下城入口的等级可以靠入口的规模判断。陈海家的入口太小，只能是入门级。你好，有您的快递。来了，是你的快递，在这签字。好的。说起来，小哥你该不会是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吧？不然为什么要网购锁子甲？完了，不会暴露了吧？我玩全甲格斗的，之前的防具换，打算换新的。怎么了？有问题吗？没问题，我就是随便问问。感觉这人很奇怪啊。还好我伪装的不错哈。不过这个箱子会不会有窃听器啊？还好没发现窃听器。有点重，还有胸口也有一点点闷。走起来倒是不影响，还行。那么出发吧。
啊，不是地穴地形吗？那看来我的首战对手大概率是豺狼人了。好耶，这套锁子甲没白买。哼，说起来，新人进入地下城后会激活冒险者面板，我的呢？来了。我记得普通人基础属性是10点，8点算弱，14点就很牛了。但智力有16点，真没想到啊！虽然智力和魅力是前期最没用的属性，但16点的智力，就算是协会或者财团内部也不多见吧？膨胀了，膨胀了，冷静冷静，看一下地下城的脱离条件吧。脱离条件：杀死任意一只潮汐鱼人。通关条件是全灭一个潮汐鱼人小队。等一下，为什么是鱼人呢？我水产过敏啊！就不能给我安排点正常的对手吗？啊！不是吧，这都被躲过去了。不是，这个地下城的难度标注是不是搞错了？一个落单鱼人就能把我打得差点翻车，如果遇到满编的鱼人小队，我岂不是要就地归西？啊，等级增加了2级，菜鸟！我的称号我与潮汐鱼人五五开，这玩意儿侮辱人是不是啊？算了，今天就到这里。还是等我请个健身私教，把基础属性练上来了，再来挑战这个地下城吧。累死我了，半年的运动量都干出来了。又咋了？哦，任务结算呢？我记得地下城的任务结算好像也能爆出奇物的。嘿嘿嘿，我的要求也不是很高，给我瓶加属性的秘药就行。菜怎么了？谁还不是从菜鸟过来的？气死我了！罢了罢了，有总比没有好。让我看看这个保温杯有啥功能。该物品每天可以凝聚500毫升纯净水，可升级。这垃圾东西谁要啊？气死我了！你好，我预约了安教练。哈，您就是陈海先生吧？安教练已经在 VIP 室等您了，请跟我来。好的。没想到东山这样的小地方，竟然也有专门为新人冒险者和冒险者候补提供塑身服务的健身教练。冒险者的6大基础属性中，力量、敏捷和体力是可以通过锻炼得到显著增长的。这1年的健身费也太贵了，都和我一本新书的版税差不多了。不过只要能让我的身体素质在短时间内得到显著提升，陈海先生，这点钱就花得值。陈海先生，您之前有过健身经历吗？没有。那为什么要花这么多钱请安教练？新手打基础的话，请普通一点的教练就够用了。还是说，陈海先生，你已经成为了新人冒险者，比较赶时间？哼，这旁敲侧击的还真是够直接的。哼，有条件的话，那肯定要请最专业的，以冒险者为目标，普通教练不能算是好的选择。这样啊？我总不能和你说实话吧？那您应该能和安教练聊到一块儿去。嘿，登山市最好的健身教练会是啥样的？好紧张！啊！和我预想的完全不一样。
我还以为会是个肌肉兄弟，结果到头来，这不是个小白脸吗？我的课程这么贵，竟然也能预约得出去？开玩笑的吧？就是你想成为冒险者，跟我来吧。哼！3、4。我撑不住了，教练。5。真的撑不住了。好，你到这里吧。作为健身小白，结合你目前的体重，你这个卧推成绩算是偏弱的。什么情况？虽然我知道我的身体能力低于平均线，但是这也太弱了吧？正常的老哥们不都是人均50公斤起步的吗？陈海先生的基础有点差呢，35公斤的极限数值换算到冒险者面板上的力量属性，应该只有9吧？普通人的力量、体能和敏捷数值是相对平均的，不会偏差太多。他现在这个状况，要在1个月的时间里变成冒险者，几乎不可能。那一般要多久？这个看你，如果天天练的话，差不多1个季度就能达到3个11了，就是比普通人略强。明白了。所以办卡吗？那就先办一个季卡吧。我去哪儿交钱？让给我就可以了。好耶，以后撸铁不孤单了。认识一下，我叫徐茂，是健身馆的签约冒险者，以后多多关照。我叫陈海，畅销书作家，您也多关照。说起来，一般只有家境很好或者跟协会签了长期合约的冒险者，才会找安教练这样的专业教练。因为我不缺钱呀，我写畅销书赚的钱，在东山又花不完。既然以冒险者为目标，那肯定就要找最好的教练，打最牢固的基础。原来如此，我还以为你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并且已经成为冒险者了呢。作为前辈，我得教你一些冒险者之间才流通的基础常识，免得你以后被人坑了。冒险者首次下地下城时，表现好能得个称号，带不带都行。要是带了会有加成，但也会被其他冒险者拎着。有些专找低等级地下城入口的猎人，就爱顶着称号在可疑的人边上晃悠。要是被怀疑的人被称号吸引，表现不自然，那猎人就知道这人是冒险者了。接着只要跟着他，就能找到野生地下城入口。啊，这样吗？真是学到了。没啥反应，看来他真不是冒险者，就是个有点钱想当冒险者的弱鸡作家，那就没价值了。幸亏我先和抄袭任务5开这个称号太丢人了，没装上，不然今天肯定暴露了。安哥那边应该已经快拟完你的健身合同了，咱们过去吧。好的。国内有名的畅销书作者，还是专门写冒险者题材的。怪不得他有财力和动机买我的课。而且他对课程的学期也没有明确要求，不像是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需要快速通关的样子。确实，陈海是冒险者，或者他发现了野生的地下城入口的概率确实很低。这样，如果徐茂带着他回来的时候，他的注意力没有放在我的头顶，那就走正常流程吧。如果他有异常，那就别怪我了。合同拟好了，你看完如果觉得没问题就签吧。好的。喂，不是吧？连健身馆的3A 级教练也……这边。那小子刚才看我的时候表情正常，看上去不像是刚发现地下城入口的小白。徐茂，你没做多余的事吧？怎么会呢？我可是健身馆的签约冒险者。那就没有持续关注的必要了。这份是您的，请收好。等下安教练会带您做体能测试。好。停吧。和我判断的差不多，你的体能也偏弱。接下来的1周，我们主要做力量和体能塑造。
明天上午10点来健身馆找我，早饭别吃太油的。没想到国内规模最大的健身机构，竟然会依靠对新人冒险者和冒险者候补的身体塑造业务来钓鱼。如果我今天的演技再差一点，就要被他们吃干抹净了。恐怕全国各地等等，这样看，所有和冒险者沾边的服务应该都有坑，包括我买的锁子甲。还好我当时觉得在同一家店购买防具和兵器的行为有点不打自招，不然网购锁子甲的时候就暴露了。看来我还是低估了冒险者这个职业的潜在风险。得调整一下计划了。针对低等级冒险者的坑到处都是，今天运气好避开了一个坑，但我总不会每天都有这么好的运气吧？只能冒险来地下城提升冒险者等级了。这次的脱离条件是愚人眼珠吗？对了，不知道昨天那只的眼珠可不可以？内脏都被啃光了呀！看来这附近有类似野狗的生物。不过好在眼珠还在。好耶！今天可以不用战斗了，等下只要记录一下这地下城的地形。愚人呢？我还以为是什么呢，吓我一跳。只是一只落单愚人的话，我根本一只很好，2只我肯定打不过呀！快润！没发现吗？你和你的同伴跑散了。现在换我来进攻了。累死我了。不是吧？这次的评分明明更高，为什么反而没奖励？入门级地下城的暴率原来这么低吗？不过如果其他冒险者也是这个情况，那么他们是怎么赚到钱的？还是说有什么常识是别人知道，但我不知道的？我外出的这几天，他都是这个训练强度。对，如果他能一直保持1个季度下来，力量、敏捷和体质恐怕都能到12。说起来，教练你就没考虑过把他吸收进健身馆吗？你回来之前我就问过了，但被他拒绝了。他想通过黑市的路子成为冒险者，然后当独狼。陈海，你打算今年就成为冒险者？能尽早成为冒险者，肯定要尽早。拖久了，以我的财力恐怕就上不了车了。毕竟时间越往后，冒险者名额的价格也就越贵。倒也是。算上前天安教练的招揽，我大概可以肯定，徐茂和安教练已经排除了我拥有入门级地下城入口的可能了。接下来可以找一个合适的时机。发什么呆呢？在想事情？没，可能是太累了，有点走神。对了，截止到现在，你的前期投入都赚回来了吗？还早着呢，照现在这进度，起码得等我到11级才有可能回本。为什么是11级以后？因为1到5级的冒险者挺好混的，
有老手带着，完成任务就能撤退，死亡率极低。没想法的就可以这么混等级。而6到10级后，任务变难了，怪物的情报就值钱了。上阶段的混子在这阶段就去收集情报，死亡率虽然变高了，但还能接着混。只有到了11级，地下城的难度提升到混都没法混的时候，才是我这种冒险者开始盈利的时候。这个阶段的冒险者对实力的提升最为迫切。装备、奇物、技能书，一切能提高生存率的东西都能卖出很高的价格。不是，我不明白，11级后的地下城那么危险，为啥6到10级的冒险者不提前准备？不提升有很多原因，一是官方不管民间冒险者攻略地下城的事，好多冒险者到11级就想退回去过正常日子了。二是地下城的东西只能让一小部分冒险者在精英地下城混下去。11到15级赚得多，但风险也大，而6到10级有人光靠收集情报和做后勤就能回本了，所以他们也就没必要冒着生命风险去11到15级这个阶段打拼了。原来如此，所以冒险者在6级，不，在更早前就已经完成分流了。原来有很多人靠卖靠谱攻略和情报赚钱。不过更让我惊讶的还是这件事。同一个地下城，冒险者就算反复刷脱离任务，也只能得到1次结算奖励。这样看，这个地下城入口能为我带来的价值，就只有通关奖励，以及将普通人转化为冒险者这2点了。我还是尽量单刷这个地下城，先用徐茂教我的方法收集情报为主，然后再考虑要不要继续当冒险者了。脱离条件找到湖？啊，这次的脱离任务竟然不需要战斗，还好买了一架无人机做辅助，不然纯靠人力搜索找湖肯定是个大工程。这是什么？刚才那个应该是鱼人吧？虽然外形和气场和我之前遇到的鱼人有很大差别，但他应该也是鱼人，只不过等级应该更高。算了，先不管他。等我完成了脱离任务，再回来找那只橘红色鱼人。找到了！哼，怪不得森林地形的地下城会刷出鱼人这种怪物，原来森林深处藏着一个这么大的湖吗？嘿嘿，这样的话，脱离任务就算完成了，不用和鱼人接触可真好啊！接下来，是那只橘红色的特殊鱼人。幸亏我刚刚反应快，不然可就重伤了。不过我新买的无人机的遥控器，我的心在滴血啊！不对，现在不是想这些的时候。这只鱼人的速度太快了，我必须迅速对待。啊！1只、2只、3只、4……好险！如果不是穿了锁子甲，我这条胳膊估计就废了。这家伙，
真的是新手级冒险者会遇到的对手吗？如果只是和这只橘红色鱼人单挑也就算了，关键我还得抽出一部分精力来处理身后这几只杂兵。不管怎么看，这个地下城的难度绝对超纲了呀！要不，好吧。我说全岁，你这样很像是在虐尸出气。有吗？归根结底，还不是这只哥布林太弱了，扛不下我的拳头。能扛住才怪呢！你这样的怪物在入门级地下城里，怎么可能会遇到对手嘛？有的哦。如果我能遇到传说中的 bug， 只要能从他们手底下活下来，我就能拿到补偿奖励奇物升级券。到时候我成为传说级冒险者，就更有戏了。奇物升级券和它的获取方式，无论怎么看，都只是博人眼球的谣言吧。脱离通关任务重置了，在高战力异常鱼人个体的追杀下活过3分钟，任务完成后将得到额外补偿，奇物升级券。不是吧？我都准备逃命了，你给我整这个，要玩死我吗？我这算是必胜绝路了吧？早知道当初就不该成为冒险者，好好当个畅销书作家不好吗？是的，虽然我怕死，人怂又不能打，但我的冒险人生也不该止步于此。想想，我现在还有什么牌？我现在还能打出什么牌？啊！使用称号，我与潮汐鱼人五五开！身体变轻盈，力量也变强了一点。不止如此，这些鱼人的动作也变得迟缓了许多。我的动态视力也加强了吗？能行，现在的我能行。没想到高级鱼人说的话，我竟然能听懂。就剩你了，头目。我不是干掉了这支下级士兵，别再得意忘形了啦！我知道的，即使身体能力获得了大幅度提升，穿上这一层锁子甲的我，依然不具备能和这只橘红色鱼人拼速度的可能。机会只有一次，对方的进攻方式、路线和目标都已确定，我要做的就是舍弃头部的防御，用它做诱饵，争取到一次以伤换伤，重创对方的机会。如果这一次机会我没有把握住，那么吃到教训的他必然不会再给我翻盘的机会了。这种生死皆在一瞬间的体验，真让人血脉喷张，沉醉其中无法自拔。就是现在！我这不是挺能干的吗？我不可能
这对你开什么玩笑？我居然会被这种弱者可恶！这下总不能还判定我是菜鸟了吧？平平无奇的保温杯吗？对，平平无奇保温杯，使用起雾升级券。啊！活过来了！已经愈合了。冒险者面板，冒险者等级竟然提升了，不过还是菜鸟。哦，感知也提升了一点，还获得了一个新称号——至死地而后生。哼，倒是个意外之喜。再看一下通关任务重置后变成什么了。挑战等级上升了，脱离任务刚刚也完成了。不过这通关任务，捣毁潮汐鱼人的孵化池吗？算了，这个通关任务明显不是现在的我能处理的。溜了溜了。嗯，是错觉？怎么感觉这个地下城入口变大了？等级不足，这个地下城升级了。这么看来，我刚才完成的脱离任务，其实来自更高等级的地下城。怪不得任务难度提升了那么多，脱离任务掉落的奖励这么丰厚。隐藏指引。我没记错的话，论坛上有个大佬，好像一直在强调这个东西的稀有性和重要性来着。哼，那必须要转职啊！什么情况？感知竟然提升了，死亡行者也算是新职业了。越接近死亡的话，属性点提升就越大，可以1至4。刚刚是啥玩意儿？我家，这就是感知16以后的世界吗？即使闭上双眼，我的大脑依旧能够准确勾勒出客厅每一角。真不敢想象，20点感知的人类眼中的世界又会是什么样子。说起来，我与潮汐鱼人555开这个称号的效果，刚刚在地下城已经体验过了。这个至死地而后生的称号，效果又会是什么呢？被逼入绝境以后，就能得到力量、敏捷、感知，每个加4点的加成。这个称号的触发条件和死亡行者的触发条件差不多哎。等等，也就是说，死亡行者搭配至死地而后生，极端条件下可以给我带来8力量、8敏捷、9感知的提升。哈哈哈哈，这也太超模了吧！胆子再大一点，以后遇到打不过的敌人，我完全可以靠自残触发效果让属性提升。等干掉敌人以后，再用稀奇古怪的回血药水把状态拉回来。而且回血药水的用处也不止于此，有了它，我再也不用担心健身过度肌肉拉伤了。反正每天都能回一次血，完全可以想怎么练就怎么练。
真惊人！只用了不到2个月，就达到了正常人要用1年才能取得的成果，至少有16，甚至都有可能17或者18了。陈海还在练呢。啊，恭喜啊！你现在的力量、敏捷应该已经到达12点了。以你现在的身体素质，准备充分的话，是完全有能力完成新手级地下城的脱离任务的。真的不考虑加入健身馆，成为这边的签约冒险者吗？我可不想当一个会被合约束缚的冒险者。那真是太可惜了，我还以为能和你成为同事，以后一起攻略地下城呢。不是同事，也能一起攻略地下城啊。对了，我打算从散人手里购买冒险者名额，这方面你有什么忠告吗？忠告吗？不是同事，也能一起攻略地下城啊。对了，我打算从散人手里购买冒险者名额，这方面你有什么忠告吗？忠告吗？那我推荐你去找散人联合。散人联合？我没记错的话，他们好像是国内最大的散人集团吧？对，如果你想走黑市的路子，购买冒险者名额，那么我只推荐你选择由散人联合提供担保，或者他们自营的低等级地下城入口。为什么？我感觉找独狼冒险者明显更好啊，省钱又省力。因为涉及到冒险者名额买卖，无论买方还是卖方，其实都存在巨大的交易风险。卖家怕遇到伪装成萌新的入口猎人，买家怕交了钱对方不办事。但有散人联合的介入就不一样了，虽然他们的佣金很高，但是作为冒险者资格、地下城相关产出生意的龙头，他们为买卖双方提供的契约书还是很值得信赖的。原来如此。查了一下，整个漳州只有云霄市的这个老廖稍微靠谱点，找了散人联合做担保。这边，云霄老司机，没错，你就是爱写作的东山市民吧？你好，就差你了，快跟我来！签完契约书以后，我好带你们去地下城。好了，契约的内容分3项：一、交易完成前尾款将由我方承担；二、双方都不能做出违反安全协议的行为；3、不能向任何人暴露此地下城入口的具体位置。诸位对契约内容有疑问吗？没有。没有。没有。那么契约成立。手臂在发光哎！哟，好神奇啊！好了，我的工作完成了，希望以后还有机会为诸位服务。等下大家再跟我走一段路，我带你们去地下城入口。这个地下城入口的位置确实隐蔽，难怪没有被官方和云霄市的资本发现。好了，大家排好队，按顺序进入。我先走一步，给大家带路。这批新人怎么样？太酷了！我也是冒险者了，真好。还行，没有看起来像刺头的。那就好，等会儿记得我们之前说的。卖家原来有2位吗？好了，大伙儿看向我这里，学着我的样子对空气喊：冒险者面板！冒险者面板！大家可以在冒险者面板的个人信息栏查看到自己的基础属性，往下滑动，可以在任务栏查询任务。不是吧？我的基础属性原来这么低的吗？冒险者面板上的内容只有冒险者本人才能看到，所以不用担心个人信息暴露的问题哈。麻烦大家把你们的脱离任务报一下，我这边做一个整理。任务吗？
女妖？这个物种，论坛的入门级地下城怪物图鉴里好像没有。这个地下城有问题。这个地下城该不会和我家里的那个一样，存在某种致命的设定吧？基于幸存者偏差，如果一个入门级地下城的怪物没有被收录进论坛的新手常见怪物图鉴，那只有2种可能：要么它确实很罕见，要么就是遇到它的冒险者基本都死在地下城里了。警告！警告！此人违反了安全条例，未说出正确的脱离任务。那个眼镜男说谎了？不是吧？这才哪儿到哪儿啊？就有人触发安全条例了？你听我解释，肯定是他出 bug 了。契约师的契约当然不是绝对的，但对你这样的菜鸟来说，它是不会出问题的。你的脱离任务绝对不是采集高价值草药，你骗了我们。他刚进冒险者圈子，不懂规矩，做错事也情有可原。您大人有大量，再给次机会嘛，是不是啊？对，再给我次机会吧。下不为例。大家再说一遍自己的脱离任务哈，这次别搞错了。我的任务是找到湖中女妖，我是聆听女妖之声。我的是凝视女妖10秒。我的也是找到女妖。接下来我会带大家去女妖出没的林中湖泊，大家跟紧一点，别掉队哈。冒险者面板。哎，他在干嘛？呼唤湖中女妖。他怎么知道这样做可以召唤湖中女妖的？这就涉及到商业机密了。女妖出来了！我的脱离任务完成了，我的也完成了。8、9、10。大家把耳塞戴一下，女妖马上就要唱歌了。不戴的话会怎么样？女妖的歌声会破坏你的大脑。刚成为冒险者的 Level 1萌新，一整首听下来，大概会当场暴毙吧。什么？刘备醒了，就听了这一小会儿嘛。还好我戴了耳塞，歌声听得不真切，不然恐怕已经死掉了。大家的脱离任务都完成了吗？都做完了，那咱们就原路折返回去了哈。搞笑，让我们原路返回？来之前我已经查过了，地下城里的植物和矿产都是很值钱的。你这么急着赶我们走，不会是想要独吞这个地下城的产出吧？我们可是付了钱的，为什么不能在这个地下城采集高价值草药和矿产来回血？等一下，咱们的契约书里可没有这条。但也没有不准我们完成脱离任务后采集高价值草药和矿产的条例吧？原来冒险者还可以在地下城内采集草药和矿产的吗？你不知道吗？其实大部分冒险者并不具备通关能力的，他们主要的盈利方式就是搬运地下城内的物资和收集怪物情报。你是觉得脱离任务已经完成了，我们又碍于契约不能对你出手，所以可以发难了是吗？不然呢？真是笨蛋呢。但有一点你没考虑到，那就是我并没有和你们签订契约啊。哼，你们两个
什么意思？没什么，单纯看不惯而已。我觉得这位朋友的理由其实挺合理的，只是一些药草和矿产，没必要那么计较吧。但是基于契约文书第1条的话，如果有人死亡，我们就拿不到尾款。你可以保护我们，作为回报，我们可以将采集到的一部分物资分给你。不好意思，我们并不想冒这个风险。真的只是因为不想冒这个风险吗？难道不是因为这个地下城藏着别的秘密，你们怕我们发现它吗？我明白了，你不是新人冒险者，你是奔着通关任务来的。老六，你应该能感受到吧？咱们之间谁更强？可恶！地下城让给他们，我们走。啥？你等等我呀！他们为什么就这样走了？这不很明显吗？这2位帮我们说话的朋友，其实是比那2个人更强的冒险者呀。过奖，其实强的不是我，是我的这位朋友。等等，不太对。3人联合的契约师不会蠢到让假装萌新的冒险者轻松找到契约书漏洞，这不符合逻辑。大家可以自行选择，接下来是单独行动，还是跟我们一起行动？单独行动的话，你们的收益可以独享；如果跟随我们一起行动的话，通关奖励我们要1半。1半？这么多？这叫多？你没仔细听吗？是通关奖励的1半。这2位资深冒险者的目标是通关，新人冒险者的通关率一般只有10%，甚至更少。就算分出去1半，我们也领先了90%的新人冒险者。大叔，你别得了便宜还叫委屈啊！所以这个地下城没来错，其实是好事。对新人来说，第1次通关时间是重要分水岭。新人冒险者越早拿到通关奖励，未来的冒险者之路就会越顺畅。那就是说，就算我只拿到1半的通关奖励，也会比绝大多数同等级的冒险者要强吗？如果你没有浪费这些开局资源的话，确实是你要强一点儿。请让我也加入你们，也包括我。我也要。那帮没良心的，签契约书前都说好了，只涉及脱离任务，其他不包的。任务一完成，他们就变脸了。差不多得了，都走了这么远，他们不可能再跟着了，你不用演了。哦，不过你这次演技提高了不少嘛。刚才我一度以为你打不过那个顶着战斗专家称号的冒险者来着。我确实打不过他啊，不过他也很忌惮我就是了，要不然不会用劝退的方式赶我走。原来如此，那你觉得他们能通关吗？可能性太低，个人判断，这批冒险者里最多只有1到2个幸运儿能活着走出这个地下城。什么嘛，这不就和之前的几次一样了吗？真没意思。哇，酷哎！既然大家已经决定联手通关，那我也不藏着掖着了。我能够为认同我、信赖我的队友带来一点基础属性的随机增幅。他说的是真的，我的力量加了1点，我加的是感知，我的也增加了。体力涨了1点。原来团队领袖这个称号是用来提升自己的队友啊，还怪好用的。我这边还有一个问题，我们现在只知道口琴声能召唤女妖，并不知道其他的召唤方法。女妖要是一直躲在湖里，大家的通关任务就没法完成。这不是问题，我的称号可以让我强制激怒指定目标，被激怒者将减少2点智力，变得冲动易怒。他也是冒险者吗？至于建立强制对话的方法，只要引起对方的注意就可以了。蠢货，你过来呀！成功了，他被我激怒了。剩下的交给我吧。
大家散开，让战斗专家来先试女妖，其他人换成挡塞，在外围找机会。死！传过去了。开什么玩笑？竟然是灵体！啊！等一下！还好有2-3，只是鼻子出血。不是吧？这个女妖原来是个幽魂！娘，有把握吗？有，但是会比较费时间。上一个地下城刷出来的僧侣之拳应该会有效，但熟练度还没上去，打起来会很慢。慢就慢了，这只女妖应该没有其他攻击手段，对我们的威胁很小。我有预感，这个地下城的通关奖励会非常丰厚。哼，愚蠢的选择。等等，你先别走。不是吧？10万个人里都不一定能出一个的感知16点的人，竟然让我……你为什么觉得他们的选择是有问题的？使用称号，他们当我不存在。真晦气！喂，你搁这对空气自言自语什么呢？不是，我刚才不是没人吗？幻觉吗？有东西过来了！什么东西？有效果了！什么声音？我们搞错了，这个地下城不止一个女妖，那2个卖家没安好心。不是吧？这也太多了！不行，这个数量2-3已经没用了。还傻站着干什么？跑啊！为什么总是让我遇到这种事？天河子爷那时候是，现在还是。看在你老婆和女儿的份上，我觉得应该放过你。谁叫我最喜欢看别人抱憾终身，活在憎恨和痛苦中的样子呢？你们以为我是谁？给我滚开！妈妈，我错了。来呀，也不怕你们！来呀！被摆了一道啊！怪不得那2个入口持有者的契约没限制3级以上冒险者进来，原来是想引4到5级的冒险者来通关。等我们团灭后，就进来捡我们的通关奖励，真是好算计。关于如何杀死这些女妖，你有建议吗？这声音，有建议就赶紧说。女妖不光靠声音攻击，还有别的攻击手段。我费了听觉才勉强躲过第1轮奸笑。你是爱喜做的东山市民？对，真是看走眼了。没想到你一介新人竟然比我们这些老手反应还快。但是你不是听觉被废了吗？怎么还能听到我说话？哦，我感知16，可以读唇。原来如此，这个地下城我认为是无解的。那些女妖能免疫一切物理攻击，老实说，这根本就不是正常4到5级的冒险者小队能处理的。哦，所以你也没有办法？还有一个办法，除了僧侣之拳，阿良还有一名被僧侣祝福过的神油，涂抹长剑后，应该也能伤到那些女妖。不过，这也就给你能伤到他们的力量。我不信新手冒险者能从这么多幽灵的围攻里杀出去。但总不能坐以待毙吧？
置死地而后生。能听到吗？我问过你的同伴了，他跟我说，要通关必须从你那里拿到对僧侣祝福过的神油。通关吗？能帮我拿一下吗？不好意思，我眼睛瞎了，恐怕没办法操纵冒险者面板取出你要的东西。这样啊？不过我还有一个办法可以让你得到它。什么办法？你干什么？就是以死后掉落的形式让你获取。其实我也不是非要那管油杀人夺宝不可。20点的敏捷足够我甩开女妖逃出地下城了。我就是想试试能不能通关。虽然无论怎样，你都不可能活下来。喂，真的很吵啊！对邪恶生物伤害加抵0.5，那么还是反击吧。好像有人从里面走出来了。哪有人啊？你看错了吧？不是，我真感觉到了。果然，他们那不能攻略的地下城设陷阱，引同等级冒险者来做通关任务，把人坑死在里面，接着捡掉落的东西，或者等冒险者重伤出来就杀人夺宝。户主的儿子应该就是这么被害死的。石斧秃鹫是指利用高难度地下城坑杀同等级冒险者，然后拾取对方掉落的堕落冒险者。好险！如果再多几只女妖，我恐怕就要被逼出回血药水这个底牌了。啊！您的绝妙操作取悦了路过的死亡主宰，得到其恩赐，亡灵亦不能杀死我。该恩赐可以使您豁免一次来自亡灵生物的死亡判定，免疫一次来自亡灵生物的死亡判定。好霸道的额外奖励！额外奖励都这么丰厚了，合并结算的奖励还高于单独结算，那么肯定要合并啊！哼，果然，除了稀有级奇物和新称号以外，还给我报了2个专属技能。这个地下城的奖励太丰厚了，难怪它的难度如此超标。爱写作的东山市民，你还活着吗？怎么没声音了？哼，差点把他给忘了。你现在感觉如何？能站起来吗？有点难。那只能扶着你了。其他人是不是都死了？胖子、四眼、大叔，还有你的2位同伴，都死了。你应该不是第一次进入地下城吧？哼，我还以为你不会主动说破呢。如果我说我能保守秘密，并将我得到的奖励作为酬劳全部送给你，你能不能不灭我的口？但你死了，同样可以保守秘密。那你就得不到我的通关结算了。而且，云霄老司机和他的同伴肯定在地下城入口附近蹲幸存者。我可以帮你吸引他们的注意力，相信我，让我活着走出地下城，对你来说是最有利的选择。看到了吗？这才是真有人出来了。哎呀，刚才那次算我看错行了吧？等等，地下城在坍缩，他们通关了！不对，小溪右边的冒险者，他绝对不简单，肯定是……
狼。先干掉一个弱的，接下来到你了。宗山市民，你好大的胆子！不是吧，不是吧？不会真有人觉得自己坑完人不会被报复吧？呵呵，这么霸道的吗？闭嘴！哎呀，我好怕呀！你这家伙找死！这俩人相互厮杀的程度，有些7级甚至8级的冒险者都没这么夸张的速度。不可能！带上这个称号以后，我的速度竟然还是没你快，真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离谱到家了！你的敏捷难不成有17，甚至18？可，你猜？冒险者面板！哼，不比速度了。不比了。这本来是为那个战斗专家准备的，不过给你也没差了。好好感受一下我从黑市高价购买的变种蜘蛛毒素吧！什么嘛！你这毒抗完全不行啊，比普通人还差！连反击的力气都没有了吗？太慢了，太慢了！你这样是伤不到我的。哼，蜘蛛毒，这就是你为我们准备的手段？怎么样，喜欢吗？作为7级地下城蜘蛛滴血的特殊产出，可以极大的削弱低等级冒险者的力量、速度和体力。迄今为止，因为他而败在我手上的5级冒险者已经有4个了，而你将会是第5个。然后呢？你应该不只准备了这点手段吧？全都亮出来吧！哼，不会吧？难道这就是你的全部了？当然不止这些。佩戴了毒素携带者称号的我，呼出去的气体、身上的汗液和血管里的血都是带毒的。和我僵持的越久，你中的毒就越深。这战术太吓人了，在6级以下几乎是无解的。我明白了。是我高看你了，我还以为你藏着什么大招呢。关闭技能，与死亡共舞。不可能！你怎么还有这么快的速度？你猜？也太得意了！太慢了，太慢了！你这样可是伤不到我的。可能，绝对不可能！你明明只是个独狼，怎么可能比杀了大量5级冒险者的我还强？哼，没什么不可能的。在舒适区里泡着的你，永远也看不到与死亡同行之人所看到的风景。但是，捏死的往往都是会水的。散人只有劣势更弱小的散人，才能积攒出大量的财力和武力。我的路才是正确的。对普通人来说，或许你才是对的。不过，在我看来，与死亡同行之人，如果走到了极致的话，未必不能超越死亡。不是吧？那么强的人，竟然这么轻易的被……啊！你这运气也太差了吧！徐茂，
你怎么来了？来看你啊！第一次进地下城就遇到了能免疫物理攻击的怪物，好不容易通了关，还被石斧秃鹫堵门。不过也多亏了这次经历，让我得到了置死地而后生这个称号。也是，还算幸运。那些传说级冒险者，哪个没在5级以前越级挑战过对手呢？对了，个人建议不要让别人知道你的主要称号，情报泄露是很致命的。冒险者要防的不只是地下城的怪物。原来如此，学到了。虽然女妖之森的入口持有者，官方说是被另一个幸存者杀了，但我查过，那人主要称号侧重团体战斗，单人作战能力没强到能杀掉2个石斧秃鹫，所以，怎么了？我脸上有什么东西吗？没什么，我只是突然想起来，高教练月底就要回东山了。你这边养好伤以后，记得回健身馆报到。关于你的塑身计划，要进入第2阶段了。好的。你不打算做攻略型冒险者了？没错，这次地下城经历让我明白，我没当传说级冒险者的本事。与其在这阶段的地下城拼命，还不如到6到10级的地下城多弄点钱，然后就隐退。哎，不过你和我不一样，你有成为传说级冒险者的潜力，但前提是你得改掉独狼的习惯。为什么这么说？独狼玩法在10级前的地下城能提高任务结算评分，多拿奇物、称号和技能，但11级到15级的地下城难度大增，光靠个人根本过不去。如果你想成为传说级冒险者，10级前就得组建自己的攻略团队，不然在11级到15级时，要么会掉队，要么就会被官方财团收编，就没机会再往上提升了。团队嘛，害死我儿子的秃鹫们已经死了，杀死他们的人就在这2名幸存者之间。你认为谁才是帮我儿子报仇的恩人？他。陈海，你就是女妖之森的通关者陈海吧？我们对你在女妖之森得到的通关掉落很感兴趣，你开个价吧。不卖。他说不卖，他不会真的以为我们是在跟他商量吧？那我换种说法，把你在女妖之森得到的东西交出来，立刻马上，不然有你好看。你们在干什么？不许骚扰我们医院的病人，走开！烦人的家伙来了，哥，我们走。切，真晦气。下次他们再来骚扰你，你就来找我。我哥哥是10级冒险者，他们不敢惹我。谢谢。不，该说谢谢的人是我。我的好朋友死在了女妖之森。银河王先生攻略了这个地下城，还铲除了用它钓鱼害人的秃鹫。原来还有这么一层关系啊！我和我死去朋友的家人都很感激你。总之，这是地下城暴走后的随机拉人现象啊！还会拉我啊！突！大家不要惊慌，我们只是被拉入了翻转后的入门级地下城。不是吧？我就来医院看个牙的功夫，怎么就被拉入地下城了？现在请大家跟我一起打开冒险者面板，确认你们的脱离任务。展开面板。啊！
5级的生存类地下城，哇，这次可能要死很多人。什么？云霄市医院发生入门级地下城翻转现象，有20人因此凭空消失。周德也在这20个人里。情况如何？失踪人员名单已经整理出来了。被卷入地下城的一般民众有17人，冒险者3人。我们还找到了失控的地下城入口。不过什么？你的脱离任务和通关任务是什么？消灭10具骷髅士兵，存活1小时。你的呢？我的也是。那看来大家都一样。老弟，咱们的脱离任务难度和他们的不一样啊。还有那个叫陈海的小子也被拉进了这个地下城。正常，生存类地下城的脱离任务是根据挑战者实力的强弱划分的。至于那个叫陈海的，等咱们做完了脱离任务再去找他。那个，大家听我说，这个地下城非常危险，请大家捡起地上的兵器，3到5个人为一组，凑齐脱离条件以后，尽快离开吧。完成脱离任务以后赶紧离开，你算老几啊？在这指挥本大爷？说不定是人家想把咱们忽悠走了以后，独吞地下城的宝藏呢。不是，这个地下城真的很危险。这俩蠢货脑子有坑吧？对地下城的危险没有认知也就算了，还在这带节奏。这位先生是非常强大的冒险者，他前几天刚通关了一个难度非常高的地下城，还和同伴联手除掉了10府秃鹫。真的假的？就是锦城家园那栋烂尾楼，听说害死了好几十人。哦，想起来，请大家相信他的判断。这个护士干嘛一直夸我呀？好烦呐！不过好在效果还行，能引起这些新手的重视就好。等一下，如果这个地下城真的那么危险，那你觉得就凭我们这些普通人，真的有能力完成脱离任务吗？先不说消灭骷髅士兵有多难，就按你说的，3到5人一组去猎杀骷髅士兵，最后肯定是青壮年组队，老弱被抛下。请问，你考虑过被剩下的人的死活吗？有道理。分开行动的话，骷髅士兵听起来就很难对付。就是，那就死定了。很多人就是因为单走，才被地下城里的怪物杀死的。姐夫说的没错，被拉入地下城后，一定要拉拢人心，来拿到话语权，再利用话语权来强迫冒险者当我的保姆。能通关高难度的入门级地下城又如何？当你开始在意这些渔民死活的时候，你就注定得当我的保姆了。你们能信任我吗？那跟我走吧，我带你们去完成脱离任务。好的。谁允许你们走的？作为在场唯一一个有地下城攻略经验的冒险者，你难道不应该留下来保护我们吗？对呀，能力越大责任越大。我看他就应该帮我们把脱离任务给做了。对，送佛送到西嘛。第一，我不是官方冒险者，我没有义务来保护你们的安全。第二，不要对我道德绑架，不然我真的不介意走之前打断你的头，把你留在这里自生自灭。这人怎么这样啊？保护老弱不是最基本的道德吗？活该他不是官方冒险者，看来道德品质不过关。你们干嘛去？我觉得那个人说的很对，既然通关任务是存活1小时，那肯定是越往后越危险。对普通人来说，早点完成脱离任务离开这儿才是最优解。切，不走留着被你们道德绑架，免费当保镖吗？我们又不是傻子。怎么是他？这个地下城有什么问题吗，尚科长？这个地下城最大的问题在于，接下来的1个小时，能有几个人活着走出来？你们就学我刚才做的，用剑去砍那些骷髅士兵的颈椎。那你呢？又来了！我嘛，就用我的老火箭和他们练练。
打完这批记得换班啊，老哥。好嘞。骷髅士兵不刷新了，看来并不是无限的。好消息是新人的压力小了，坏消息是我这样的老手完成任务更难了。这周围的骷髅士兵被咱们刷光了，换地方吧。受伤的人往后退，剩下的2人一组，交替清理从地里爬出来的骷髅士兵。再战40分钟，大家就可以回家了。好，亏我之前以为当冒险者有多难，结果就这儿啊！是啊，这些骷髅根本就没有那个老手渲染的那么危险。等这次结束，我也是个有名的冒险者。这些骷髅虽然弱，可不代表这地下城难度低。正相反，骷髅越弱，越说明地下城有极厉害的 BOSS。更让我烦的是，这地下城怪物也太少了。虽然我以老弱不宜参战为由，劝退了近半的冒险者，但是分到我这的怪物才4个。最后10分钟，这地下城难度肯定飙升。要是接下来10分钟都没有新的骷髅士兵刷出来，我就得自己想法子凑够剩下的6个骷髅士兵了。脱离任务做完了。你呢？嗯。还差几个？8个。把机会都让给他了吗？那你先回去吧，我们继续刷骷髅。等做完脱离任务以后，咱们3个在外面集合。10年来没有一个人通关。不止如此，这个地下城的幸存者们也非常奇怪，几乎所有的都是新人。怎么会有这么奇怪的地下城？正常不都是冒险者越强大生存率越高吗？因为这个地下城有一个被称为强者坟墓的机制。同样的脱离任务，新人的难度只有老手的1/10。当新人完成脱离任务离开的时候，实力远超冒险者的地下城 BOSS 会主动追杀冒险者。好多老手都栽在这机制上。周德，快点察觉到，这个地下城的本质是谁最先完成脱离任务，谁才能活下来的竞速比赛。好心的冒险者哥哥，护士姐姐，再见。拜拜。再见。等下遇到的骷髅士兵，我多分给你一点。你先完成脱离任务，和他在外面会合。好的。有人完成脱离任务出来了。怎么是小孩子？有人离开这个地下城了。这个第2阶段是什么意思？原来是这么回事吗？这个地下城的本质是竞速。吕明、王志勇，你们2个跟我来。老弟，有个人完成脱离任务离开了，是不是那个叫陈海的人呢？不可能，先不说他还带着2个累赘，光冒险者们要杀的100个骷髅士兵就不好找。那会是谁呢？叫我们跟着他出来，都走这么远了，也不解释一下。如果遇到大群的骷髅士兵，咱们3就完了。闭嘴吧，他这么做肯定是有原因的。你没注意到吗？他是看到任务栏变更以后才叫我们出来的。恐怕他比我们更清楚这个地下城发生了什么。准备战斗！他们3怎么走得这么久还没回来？周德当初就不该气走那个冒险者。脱离了。周德、吕明，你们2个王八蛋，居然拿我当挡箭牌，用完就丢！我们这2个小人！你还差几个？3个。那快了，我们再找些小股的骷髅士兵杀，应该能赶上。等等，不对劲，幸存者的数量在减少，营地那边出事了。说什么？
陈海哥，这阶段是什么意思啊？哼，可能是难度提升，接下来会出现更强的怪物的意思吧。这个你别管。你的脱离任务做到哪儿了？我看看啊，陈海哥出事了，其他人都死了，现在只剩4个幸存者了。什么？左二，右二，去左。都说了，是这个地下城的 BOSS 降临了，要想活命，必须就地折返。在 BOSS 找到我们之前，完成脱离任务。别开玩笑了，就咱们2个人，怎么可能在那么多骷髅士兵的围攻下完成脱离任务？王之勇在的时候都做不到。听不懂人话吗？我们已经没有时间去找骷髅士兵了。还差右二。剑锋，救我！你好了吗？马上！陈海哥，好了。常先留下，你先走。可是，特效！好强！明白了吗？你留下来只会碍事。我知道了，我去外面等你，你一定要活下来。好了，现在只剩下咱们2个。我猜你是不会放我走的，最多。是护士姐姐，里面还有幸存者吗？有，但是陈海先生他……好强！这样下去不行，速度和力量我都不是他的对手。就算能大概猜出他下一步动作，可因为一直忙着抵挡，一次出错的话就得死。要走！这么巨大的实力差，你还能跟我过几招？在我这儿撑这么久，了不起！怎么好像在跟我说话？不对，现在不是该思考这些的时候。想一想，再想一下，到底该怎么做，我才能活下来？没戏了，把这边的情况汇总给漳州吧。就说云霄市医院地下城暴走事件，17名普通市民卷入，仅2名幸存，3名低等级冒险者卷入，无一生还。你在说什么？不是还没到时间吗？这才过去5分钟。就是。我能理解2位的心情，但是请不要再做不切实际的幻想了。这个地下城里的 BOSS， 就算是9级的我，也没有把握面对他能存活15分钟。你要等的人，哪怕是5级冒险者中的佼佼者，最多也就能坚持5分钟。你从地下城出来到现在都过去5分钟了，他还是没有脱离地下城，这意味着什么？你应该清楚吧？怎么这样？如果不是因为我们拖累了他的进度，护士姐姐，陈海先生肯定能活着离开这个地下城。都是因为我们。是啊，全都是因为你们。如果没有那个多管闲事的冒险者帮你俩完成脱离任务，周德才是最有可能活着离开这个地下城的人。我出去冷静一下，这2个新人的登记工作交给你了。那这个地下城入口怎么办？人都死光后，入口会在半小时内关闭，接着随机出现在世界某个地方。当然，如果你实在不放心，也可以盯到最后。好吧。
你合格了。我很期待你成为亡灵后的表现。都赢了。对这个 BOSS 来说，完整的我更有价值。在他回来之前，使用死亡主宰的恩赐。库罗德，你不是被大军派去坟场征兵了吗？怎么回来了？切，白跑一趟！我还以为是谁激活了骸骨大军发出去的晚宴邀请函呢。我发现了一个有资格成为我们同僚的新人，让他从零开始太浪费了。我打算让大军把他变为预备役。同僚，坟场的冒险者最高才5级，这阶段的新人连合适的职业和称号都没确定，你就肯定他能跟咱一样成为传奇？他已经找到了合适他的职业和称号。这次真的太险了，如果不是那家伙主动走了，就算再给我一条命，我也完全没机会。通关任务都显示完成了，为什么没有弹出来脱离选项？不会是必须完成脱离条件以后，我才能离开吧？在那个怪物意识到我没死之前，那得抓紧了。没有关闭，这个地下城的入口还没关闭，澄海先生还在战斗，他还活着。我去找尚科长。周德死在地下城里，他姐知道后一定会迁怒同期的幸存者。如果处理不当，尚科长，怎么了？慌张成这个样子？那个地下城入口没有关闭，结束的时间明明已经到了，但是他还在。怎么可能？合并结算。原来那个亡灵骑士叫库罗德呀。不过传奇级，坟场才5级，怎么会有这么超纲的 BOSS？ 说起来，这个地下城的 BOSS 强度这么高，以前真的有人通关过吗？哼！尚科长，你看，尚科长，这地下城暴走后，超过关停时间仍然存在，怎么会这样呢？有2个可能：一，被卷入地下城的冒险者完成了通关任务，但却没有完成脱离任务；二，地下城升级。一定是第一种，一定是不可能的。坟场很早以前就已经被世界冒险者协会定义为几乎无法被攻略级的地下城了。相比有人通关，我更相信是地下城内部发生了什么变化，导致地下城升级。有人出来了！是澄海先生，真的是他！哎呀，你们都在啊，
担心死我了。如果因为我的原因，你没能不顺走去地下城，真的被他打通关了。我会后悔一辈子的。没那么严重吧？吴王，这是你驻守坟场以来第一次主动觐见吧？库罗德，你知不知道，就在刚刚，你成为了全球首个通关坟场的冒险者。首通？我？对，你要火了。坟场这个地下城虽然等级很低，但是在冒险者圈子里很有名气。你首通的经历应该会吸引到很多资本和散人工会的招揽，当然也包括官方。所以现在是招揽环节？是的，你在女妖之森和坟场的表现已经充分证明了你的潜力。像你这样的超级新人，整个冥省1年下来也不会超过10个。作为云霄市地下城负责人的我，当然不可能错过。恩姐，你说那个叫商礼的，是不是想抢走陈海哥的通关奖励啊？要不然他为啥要拉着陈海哥单独谈话？应该不至于吧？我可不会那么没品。而且5级地下城的通关奖励，我根本看不上，好吗？哼，那可不好说。你不需要，不代表你家亲戚不想要。这死小鬼！别乱说。我们在里面聊的久，是因为在谈加入冒险者协会以后的待遇问题。不是吧，陈海哥，你要当公务员？感觉你好像对冒险者协会意见蛮大的。那倒没有，我就是觉得像陈海哥你这样强的人，完全可以像王自健那样自立门户，没必要受协会的规章制度束缚。王自健是谁？是不死冒险者里的男主。不会吧？你明明是个冒险者，竟然没看过这个吗？我是冒险者，和我看这书有什么必要联系吗？这个死小鬼！要不要告诉他们这本书其实是我写的？你是陈亥啊！你真的是不死冒险者的作者陈亥？不会吧，不会吧，不会吧！哼，如假包换，不信的话，我可以给你看我写到一半的《不死的冒险者2》的小说原稿。真的吗？你怎么了？怎么感觉你受委屈了？陈海先生，你能不能不要加入冒险者协会？为什么？我以前听我哥和他朋友说过，那些加入官方的冒险者很多都后悔了。你哥有说是什么原因吗？没有，但我还记得他们谈话时的表情非常的严肃，甚至还发生了激烈的争吵。这样吗？我会慎重考虑的，谢谢你为我考虑这么多。不，我才应该道谢。那个杀千刀的对我弟弟见死不救，你还把他放进来？商礼，你是不是成了云霄市的负责人以后飘了，忘了自己是怎么上位的了？我没忘，我请他进协会不是为了护着他，他通关的地下城很特殊，过不了几天他就会被财团或大工会拉拢，好多事就不好办了。要是有潜力的成了官方冒险者，等他们跨过15级大关以后，到时候他们面临未知的危险，你是知道的。不行，那样太久了。他虽然有潜力，但不一定能突破15级变成传说。我要他下周就死。好吧，我知道了，那只能借刀杀人了。坟场，这个地下城的情报不是早就挖无可挖了吗？这样就可以了。你确定？5级地下城的首通奖励对普通人来说不算什么，但对6到10级的通缉犯来说那就不一样了。要是澄海的情报到了黑市，不出3天，闽粤2省的通缉犯都会跑到云霄市，这样就能给你弟弟报仇了。
我的个人信息要3天后才能录入官方的冒险者系统吗？是的，我记得程先生你是东山人吧？要不我这边先给你安排一下暂住的酒店，这样你这几天就不用两边跑再折腾了。哼，不用，刚好我要回东山办点事，那我3天后再来云霄。好的好的，那咱们3天后再联系。前提是3天后你还活着。几天没见，怎么感觉这个地下城入口变得更大了？啊！准入等级6级，也就是说，这个地下城的等级现在介于6到10级之间了。我现在是5级，按照之前的升级速度，只需要再打1个到2个5级地下城，就能升到6级了。上次翻论坛的时候，我记得东山这边好像有一个5级的地下城正在招募人手，我看看还在不在。好耶，还在。哼，你好，请问你们的招募条件是？黑市金币？你问这个干嘛？我闲着没事翻论坛，发现论坛上的冒险者彼此之间做交易时使用的货币不是现金。冒险者之间做交易，除了用地下城入口和掉落物，就是用黑市金币当货币。黑市金币有什么特殊之处吗？为什么不能用现金交易？黑市金币是挑战10级以上地下城的主要收获。我以前问过安教练，他说这东西10级后有大用处，可具体咋用没跟我细说。原来如此。对了，等级没到10级的冒险者一般是从哪儿弄到黑市金币的？我也想搞一些。新手的话，你可以试试把不用的掉落物拿到鬼市去卖。你要卖吗？要的话，我晚上可以带你去东山的鬼市。要，谢谢徐哥。东山这边的鬼市只有每周一的凌晨2点到4点有。你别看这边人很多，实际上只有1/10是冒险者，甚至更少。这些摊贩也是卖的东西真真假假，很容易上当受骗。听起来有点像古玩市场。差不多吧。总而言之，东西先别急着卖，多转转，弄清楚物价后再卖东西。我这边还有点事，就不陪你继续逛了。好的。看不出他这人还怪好的。好了，到我来扫荡了。小哥，来看看这些，可都是宝贝啊！瞧一瞧，看一看喽！精品装备仅此一天，价高者得。小哥，来看看我的矿石啊！看他求过的内容，这个人想要攻略的地下城，该不会是女妖之僧吧？这位小哥，你有我要的东西吗？如果是对付女妖的话，口琴和长剑应该可以。哈，有啊，你打算以什么价格收？我得先看看货，货好，价格都好说。要看货，你得等我半个小时，我回家拿去。那你得快点，如果在这期间有别人卖我要的东西了，我可就不收了。哼，知道了，都在这里了。这个口琴确实可以吸引女妖，我可以给你6枚黑市金币。Nice。至于这把剑，这剑携带圣化属性，对邪恶生物伤害加2点，能够有效攻击女妖。哦，有点意思。爷呀，你这把剑我可以给你8枚黑市金币，咱们加个微信吧。之后我这边如果再有需要，交易起来也方便。好啊，加好了。慢走啊，赚大发了。
疏于防范了哟，坟场通关新人。唉，都过去1个多小时了，那个叫四海为家的怎么还没来？算了，不等了。各位新老朋友，大家好，我是5级哥布林地穴地下城的入口拥有者搬砖小 C。我左手边这位是协会冒险者林女士。是。本次攻略已在官方备案，大家可以不用担心秃鹫的问题。这边的3位大叔和我组队过3次，是实力和人品都很过硬的老手。这小子怎么每次都这么磨叽？然后是本次行动的金主，目前还是普通人的王老板。大家好，鄙人姓王，是东山地产的经营者。最后是新朋友爱写作的东山市民，和今天也很闲鱼呢。他们都是3级以上，可以胜任后援工作。大家好。怎么这些人都喜欢在公园集合呀？上次的师傅秃鹫事件后，我都快对公园有心理阴影。大家都互相认识了，接下来请随我前往哥布林地穴的入口所在地吧。我就知道他没用黑市金币购买装备，一定是用来换东山这边的低等级地下城的攻略门票啦。哎呀，那个还要走多久啊？啊，快了，入口就在前面。小森，这入口你是怎么发现的？这也太偏了。不是我发现的，是本地的一位驴友发现，然后卖给我的。真的假的？这年头还有发现地下城入口以后自己不攻略，反而拿去换钱的傻子？因为哥布林地穴对新手来说太难了，当时发现这个入口的驴友不止1个，但最后完成脱离任务活下来的就只剩下1个人了。人家已经是冒险者了，这地下城在开放期又攻不下来，还不如卖了，换点能用的东西，剩下的钱分给死去同伴的家属。这选择挺合理的呀，不是吗？合理是合理，但我觉得事情应该没那么简单。喂，你这人真是的，咱们都合作好几次了，你还怀疑我？到了，形状、颜色、大小完全一致。没错，这个就是5级的地下城，风险评估过了，可以进。好耶！这一下你放心了吧？哦，喂，我再跟你们说一遍啊，进了地下城，里面的哥布林归我们管，你们就负责保护王先生，都没意见吧？我这200斤肉就交给2位了。脱离任务呢？通关任务大家都一样，但如果我的脱离任务是狩猎哥布林，那我们会优先满足你的脱离任务，然后再考虑通关。这么容易就能拿到通关奖励，那我更没意见了。我也是。你们脱离任务是什么？杀死2只哥布林。哦，我的也是。看来咱们的任务类型都一样，只是数量上有差异。王老板，你放心，脱离任务是按冒险者等级来的。2到3级冒险者得进入地穴，4到5级冒险者要干掉一些哥布林。你是新手，只要找到哥布林地穴就行，很简单的。原来如此，怪不得我和他的任务不一样。哎，大家听我说，考虑到东山市民和咸鱼小姐的工作是保护王老板，所以等下遇到哥布林，优先让给他们完成脱离任务，没问题吧？没问题。那好，咱们出发。只用交手就行吗？感觉也不难呐。这个你不要吗？不要，你杀了吧。这就是5级地下城里的怪物吗？感觉也没多强啊。那是因为现在遇到的都是小怪，真正难搞的 BOSS 得深入地穴以后才能遇到。一般情况下，哥布林地穴的 BOSS 哥布林勇士得3、5个老手一起上才能干掉。哦，原来如此。那如果这个地穴里有2只甚至更多的哥布林勇士，咱们能对付得了吗？那肯定是对付不了的。不过一个哥布林部落只会诞生1只哥布林勇士，目前全球就1对冒险者遇过双胞胎哥布林勇士，这种小概率事件咱们肯定碰不上。那我就放心了。
速战速决，别让他们逃回去报谢。明白。麻烦了。啊？你指哪方面？从我们踏入地穴到现在，已经遭遇了4波哥布林。总显这地下城的小怪数量多得不正常，我们可能中大奖了。搞不明白你们这些富人究竟在想什么。你都这么有钱了，为什么还要成为冒险者？说来惭愧，鄙人成为冒险者主要是为了减肥。减肥？等等，减肥和成为冒险者有什么必然联系吗？这联系可大了。我特意托人问过，目前已知的职业里，有一种不需要锻炼，只要打坐消耗多余的体质，就可以不断变强的。你不觉得这种职业很适合我这种有钱，但是又下不了苦功去锻炼的人吗？花这么多钱竟然只是为了减肥，你们有钱人的世界真难懂。你们在聊什么？嘿嘿，能让我也加入吗？哎呦，连锁子甲都准备了吗？程先生真专业。你之前进地下城的时候也穿的这一套？对啊，如果没有这套防具，我早就死在地下城里了。相反，我倒是很不理解，你们为什么不穿防具？搞定！换班了，下一波哥布林你们处理。行，接下来我们负责打头阵。评分机制，你不知道吗？在地下城内借助的外力越小，完成任务后得到的结算评级就越高。原来还有这种设定吗？我说你的脱离任务咋比我简单？原来是靠全副武装过了地下城。我看你到现在也没有几个有用称号，说白了，你就基础属性等级高些，跟新人比也强不到哪儿去。其实难搞。虽然知道野队不靠谱，但是没想到会这么不靠谱。8人组里竟然有2个新手要保护。你们3个等会儿再聊。拦路的哥布林小队已经清理掉了，可以继续前进了。好的。怎么有3个岔路？正常的5级地穴不是最多只有2个吗？看来我之前的担忧没错，咱们遇到了 bug。这是还不能透露给大众的地下城情报。平均每50个低等级地下城就会有一次实际挑战难度比当前等级高，甚至高很多的特殊情况，也就是 bug。bug 主要分3种情况，第一种是小怪数量的提升，第2种是 BOSS 数量的提升，第3种是 BOSS 强度的提升。比如我们现在遇到的按照他这个说法，就很接近第一种。我之前经历的地下城好像多多少少都有点问题。请问，出现 bug 的地下城结算奖励会比平时多吗？这个要看地下城的实际攻略难度提升了多少。听说运气好能出14、15级冒险者都眼馋的宝贝。所以我们如果继续深入，可能会遭遇更多的哥布林。是的。听起来有点危险呢。要不这次就算了，咱们回去吧。反正我也成为冒险者了。不能回。这个地穴的哥布林数量虽然变多了，但 BOSS 的强度没变化呀。我们只要把 BOSS 解决了不就行了？只要速战速决，在大多数哥布林发现我们之前，找到并杀死这个地下城的 BOSS， 其实和正常通关没多大区别。BOSS 的强度没变化，只是你的猜测。要是 BOSS 强度大幅提高，无法快速击杀，等他的援兵一来，咱恐怕就得被困死在这地下城了。所以就要放弃啊？这点风险都不肯担，那还不如尽早转职当后勤算了。这是一点风险？情报不足就去挑战等级比自己高的地下城，简直就是找死！那个，要不这样好了，咱们举手表决，想要继续的留下，想退出的就原路返回。这主意行啊，2不耽误。来去自如，这你满意了吧？哼！现在开始举手表决，要留下的举手。所以说野队就是野队，完全没有风控意识。不是，你有毛病吗？他们等级高，想拼一下我能理解，你实力还不如我呢，你凑什么热闹？但我还是想试试。既然大家已经做出选择了，那就在这里分道扬镳吧。王老板，你的通关费用我晚一点退给你啊。哎呀，不用，就当交个朋友了。走了。哎呀，你等等我！
一定要走左边吗？我觉得右边更好啊。那就猜拳，谁赢了听谁的。要是平局怎么算？靠谱吗？这两人平局就走中间呗。我怎么感觉上贼船了？石头，剪刀，不，好耶，我赢了！哎呀，早知道出剪刀了呀！可恶！等下 BOSS 出来了，你不用上，你就负责清小怪，别让哥布林打扰我施法。没问题。那个，你为什么那么不看好他们呀？这个地下城真的有那么危险吗？你怎么知道我不看好他们的？啊，我毕竟是做生意的嘛，基本的察言观色还是会的，所以我选择退出主要是因为这个称号，它的效果是为佩戴者指出前方的危险。之前的地穴，我就靠它发现地穴深处有俩能要我命的家伙。我听了官方冒险者给的消息，我认为这个入门级地下城是少见的双 BOSS 地下城。一般单 BOSS 地下城要3到5个同等级冒险者才能打通，那双 BOSS 的话，咱们这点人肯定不行。你信不信？我要是跟他们把话说开了，明天情报商人那儿就会有我和我这称号的情报。为啥要我牺牲自己的利益去拦着他们作死？大家又不熟。再说了，作为临时队友，我在保证自己安全的情况下，都尽力劝他们了。不听那是他们的事。那你为什么肯和我说这些？你不用担心，我不会害你。你又不在冒险者这行混，没必要为点情报费招惹我这种有潜力的人。说出来也没啥。哦，这样啊。怎么了？不能再继续前进了，外面有更致命的危险。2级速能法术，烈焰放！原来林开战前套给我的元素护甲是干这个用的呀！不愧是官方冒险者，虽然同为5级，但他的称号、职业、技能和装备都已经毕业了，而且还是最难凑齐的一套法系职业。干得漂亮！换班，下一波哥布林你们来处理。好的。啊？你们看，那是不是 BOSS 啊？怎么感觉有点不太一样啊？应该不是吧？这么矮，和哥布林勇士完全不沾边啊！等等，这是，大家小心，这确实是 BOSS， 只不过不是哥布林勇士，是哥布林萨满。给我冲！大家速战速决，在哥布林勇士出现以前结束战斗，不然我们就危险了。开什么玩笑！哥布林怎么也开始讲战术了？这地下城到底发生了什么？快走，我来会会这家伙。林那边好像遇到麻烦了，你们出个人去帮忙。你在开玩笑吗？这么多哥布林，我们哪抽得出人手？快去帮他们呀！这边我一个人能行。可是，走啊！你待在这儿，影响我发挥。我会尽快解决掉哥布林萨满，然后来帮你。可不，现在没人能打扰我们了。来，这个 BOSS 力量惊人，但太笨拙了。就算不用一步一杀，我应该也能躲过他的大部分攻击。融化了吗？哼，太简单了。虽然你狂化后的速度和力量涨了，可出招没个计划，反而更容易躲了。
所以，这就是5级地下城 BOSS 的强度吗？说实话，有点扫兴。你这种程度，连当我的开胃前菜都不配。可不！可不！连死战到底的勇气都没有吗？这样看，我以后不用对5级地下城抱有期待了。这个地区到底还有多少哥布林啊？再这样下去，我可顶不住了！再用一次那个火焰魔法！你以为我不想吗？那个哥布林萨满一直在用低级法术干扰我施法。啊！等一下，通关任务怎么完成了？我的也是。石洞山市民解决掉了哥布林勇士。大家再撑一下，他等下应该会来支援我们。我看不见他，他既然已经完成了通关任务，就没有理由再回来冒险。那咱们也撤吧，反正通关任务已经完成了。不行，如果我们不能一鼓作气杀死哥布林萨满，那撤退的路上我们会被他们耗到死的。您说的对，现在还不能撤，大家顶住！石洞山市民。你从哪儿找来的大佬啊？双 BOSS 地下城就被他一个人打穿了？不是我找的。关于我的事情，麻烦大家帮忙保守秘密啊！明白。你这种有潜力的新人，容易被人盯上，等级没升上去前，确实不能太张扬。理解万岁。不能出去，外面有更致命的危险。啊，更致命的危险？就是有一个危险程度远比双 BOSS 大的冒险者守在外面，我们出去就会被杀。那怎么办？回去找其他人，说服他们一起抱团冲出去。啊！你们竟然把2个 BOSS 都杀了！这俩可都是他一个人干掉的，我们都没出多少力。怎么是他？我之前明明用称号确认过，他威胁不到我。等等，你怎么知道这个地下城有2个 BOSS 的？难道你刚刚一直躲在我们身后偷看？那倒没有，在你们遇到 BOSS 以前，我们就已经走到出口了。之所以知道这个地下城里有2个 BOSS， 是因为我的这个称号，他能帮我找出前面对我有威胁的存在。我就是靠他才知道这地下城有俩 BOSS 的。不是吧？你有这么好用的称号，你之前不提醒我们？我是没有直接提醒，但我有劝过你们不要继续深入地穴吧。那你为什么又折返回来？因为出口那边有一个比双 BOSS 更强、敌意更浓的高等级冒险者在堵门。啊！外面有高等级冒险者在堵门，你确定？确定。先是地下城难度超标，再是高等级冒险者堵门，可疑的地方太多了。说，是不是你搞的鬼？不是我，不信咱们签单向契约确认。等等，堵门的高等级冒险者不会是那个爽约没来的四海为家吧？那个，我想问一下，你的称号可以预知危险，那如果我对你流露出杀意，你能判断我和堵门的人谁更强吗？能。现在，我和外面的那个高等级冒险者，谁强？外面的要强一些。明白了。那摆在我们面前的，就只有一条路了。大家先去结算各自的脱离和通关任务，等提升完，咱们就去和出口的堵门者拼命。也只能这样了。早知道买这个地下城会出这么多事，我当时就不该手贱。事已至此，后悔也没用了。再说，咱们这么多人，未必打不过。这都多久了，怎么还没人出来？那个通关坟场的小子不会死里边了吧？
你有没有兴趣？不好意思啊，我想再王老板考虑一下。没想到第一次进入地下城，就让你遇到这种事，实在不好意思啊。结算出来了，这次没有掉落史诗级奇物，看来双 BOSS 的地下城难度也远不如坟场啊。感觉下一个地下城可以跳过6级，直接尝试7级了。不算置死地而后生的话，能在一会的战斗中派上用场的，应该就只有扮猪吃老虎、奇迹生还者与传奇过招、自适应、暗行艺术和守护者。与传奇过招这技能比置死地而后生差点，能让我状态拉满，但要扣4力量、4敏捷、2感知。至于暗行艺术，应该适合扮猪吃老虎搭配，靠扮猪吃老虎走到目标的视野盲区，然后换暗行艺术逐渐接近目标，最后再切到置死地而后生，从而打出完美的偷袭。至于守护者，最合理的应该是依靠与传奇过招的感知加2，提前确定目标的下一步动静。要是目标跑去攻击别人，就切换称号守护者去阻拦他。围绕这2个称号展开的战术，感觉都还可以，但如果硬要选一个，还真不太好选。先瞅瞅新得的职业技能和奇物有啥效果，再决定下一步吧。这个向死而生不错呀，就凭它能够提升步伐和身体柔韧性这点，搭配一步一杀的技能效果，我以后就可以在闪躲的同时攻击敌方要害。好技能啊！还有这个假死技能，考虑到在现实世界冒险者死后是不会产生掉落的，我完全可以利用这个技能装死，然后找机会偷袭反杀，兵不厌诈。只要那个堵门的不是脑子有毛病，非得跟尸体较劲，我就能狠狠地阴他一把。当然，这是万不得已的选择。要是可以的话，我肯定想光明正大的赢。哇，这次掉落的东西都很棒啊！骨笛、萨满旗帜和传承之书，以后去地下城就能有个哥布林跟班了。而且这个哥布林的秘药搭配上骨笛，运气好的话，能拉来一只哥布林勇士当打手。保险起见，我就不继续囤升级券了，先把战斗力拉到最高再说。我目前持有的奇物中，等级最高的就是这家伙了。把奇物升级券用在他身上，肯定是最优解。就这样，对传奇亡灵库罗德的头盔使用奇物升级券。只能升到史诗级。那算了，先用装备熔炼炉把这几个用不上的给熔炼了，看能出什么好东西，再决定奇物升级券用在哪儿。不是装备型的奇物不能熔炼，那我手里没用的装备，估计也熔不出啥好东西。没办法了，用奇物升级券提升被污染的名剑吧。使用奇物升级券。好酷的剑！头盔和武器确定了，那装备祈愿券就用在防具上吧，正好替换掉我买的锁子甲。厉害！这套铠甲穿起来比我之前用的锁子甲还轻便。东山市民，你那边完事了吗？差不多吧，你们整理完了吗？完事了，再给你们上一轮 buff，就可以出发了。你的装备好酷啊！这些都是你在这个地下城那再等我一做的吗？下，我招个怪物随从。啊！喂，别无视我呀！哥布林，你招个这样的怪物随从，没什么意义吧？这小东西连半个战力都算不上，不帮倒忙就不错了。别急，我还没完事。接着，喝了它。这不，妈呀！你在这喝啥了？
天哪，他变成 BOSS 了！那边有适合你的衣服和兵器，自己拿吧。你的随从不会失控吧？毕竟是 BOSS 级别的哥布林。不知道，不过你可以让他用称号看看这只哥布林对我们有没有敌意。看了，他对我们没有恶意。那就好。法师护甲，尤其属性强化，雄之坚韧。好厉害！体质竟然加强了2点。属性增益只有1个小时。法师护甲能给没穿护甲的地方加点防护，虽说比不上你身上这套的防护力，不过有总比没有强。我呢？好耶！你没事吧？没事，休息一会儿就好。嘿嘿，终于出来了！啊？怎么还混进去了一只哥布林勇士？说好的有人在出口堵门呢，这也没有啊。估计是藏起来了，你用称号看一下他在哪儿。好。找到了，他躲在1点钟方向最粗的那棵树后面。大家小心，他在入口前面放了很多捕兽夹，注意别踩到了。捕兽夹？哪里有捕兽夹？有探查类的称号吗？真是够讨厌的。原来是他，这么一来就全明白了。女妖之森刚通关，他不去那儿的黑市买通关物资，却来东山碰运气，肯定有猫腻。知道我在东山的没几个人，团队领袖跟我签了保密协议，肯定不是他。那个戴眼镜的护士也不太可能，所以是商礼还是徐茂？这个人好像有点眼熟啊！等等，你是高成勇啊？对方很有名吗？何止有名，他可是明广一带最臭名昭著的通缉犯。别看他只有7级，死在他手上的冒险者，光是已确认的就有上百号人了。他不光是想抢别人的通关调度，还想刷出针对人类的称号，说不定现在已经刷出过量杀戮人类这个称号了。看来你很了解我吧？是协会的官方冒险者吗？果然，他已经刷出了那个称号。这样吧，我们做个交易，那小子留下，你带其他人走。这条件可以啊，要不咱们……别信他！协会的档案里，高成勇有放过目标然后再猎杀的记录。要是你们真的信了他的瞎话，等他干掉陈海，再用追踪手段把你们一个个找出来，你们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没错，虽然他嘴上说放过我们，但对我们的恶意一直没有降低。他在说谎。切，连恶意也能侦测吗？这样好了，既然他的目标是我，那就由我和哥布林勇士主攻，你们看时机牵制。大家都是一根绳上的蚂蚱，这种时候就别心存侥幸了。当然，如果你们中有人实在怕死，那就赶紧滚，别拖我后腿。我们会做好辅助工作的。看不出来你人还挺好的，要是我绝对逼着他们一起上。打你，我们俩足够了。哼，我就知道你们这些走大运拿了 S 级评价的新人，就会自命清高，觉得别人都是你们成长的垫脚石。但现实可不是这样的哟。新人在1到5级时很难搞到成体系的称号、职业、技能和装备。你的武器和铠甲这么豪华，我猜大多是装备吧。不巧哦，我的技能偏克你这类新人。可是出迟缓术。速度变慢了。这货，迟缓术可不只是速度变慢而已。
遇到使用长镰这种冷门兵器的我，被上了十环术的我，也根本接不住你的招。你是这么想的吧？哼，很遗憾，如果你就只有这点东西的话，那很不幸的告诉你，今天你踢到铁板了。你开什么玩笑！我百试百灵的组合技，竟然被他这么简单的破了吗？这真的是只经历了3个地下城的新人该有的水平吗？嘿，那个高成勇也没有你说的那么厉害啊！一上来就被陈海大佬没收武器了，感觉陈海大佬都用不上咱们了。不是高成勇不厉害，是陈海太强了。现在的他，恐怕和明省分部重点培养的那位超新星是一个水平。如果我说我认栽，那把长镰我也不要了，能放我一马吗？换位思考的话，你会吗？说的也是。消失了，那件披风的效果是隐身。唉，一想到超新星要死在我手里，我就感到惭愧呀。如果你没遇到我这样的新人杀手，大概会成为传说级冒险者吧。可惜，今天你就要死在这儿了，是你选择的死战。陈海，小心，那人没走，就在你周围。你这娘们儿！你在看哪儿呢？你不可能！你怎么知道我在这里的？因为我感知20，你的一举一动在我这儿都是明白。蛮感知吗？这个人你来上。好嘞。老天，真是不公平！我想问一下，3人冒险者如果要加入协会，录入个人信息大概要多久？工作日的话，半天。这么看来，就是云霄市协会泄露消息的。我申请加入东山的官方冒险者协会，不过我前天口头上答应要加入云霄市的，他们还没录入我的个人信息。现在换到东山，程序上合规吗？当然，我代表东山市冒险者协会欢迎你的加入。喂，我考虑了一下，还是决定不成为云霄市的官方冒险者了。为什么？你的个人信息明天就能录入进系统了，怎么又变卦了？因为我刚刚除掉了一个 A 级通缉犯，叫高成勇。东山的冒险者协会知道后，邀请我成为本地的官方冒险者。这样嘛，也挺好，成为家乡的官方冒险者，做事会更方便一些。对，我也是这样想的。那我挂了。以后常联系。废物，都是废物！你那边说完了？说完了。哎，你怎么还没走？因为林姐也邀请我加入东山的冒险者协会了，等下要和你一起录入个人信息。这样啊？说实在的，你也被协会邀请加入，我都有点怀疑官方冒险者头衔的含金量了。我不就是在地下城的时候嘴了你几句吗？至于这么阴阳怪气吗？小心眼！请关闭称号和职业技能，用你自己的力量对着他出拳。好。不愧是官方，测基础属性的工具比变身馆的强太多了。12点，那我呢？他们测完了吗？测完了，他的力、啥玩意儿都是12。17点，只有12吗？这跟他之前的表现差太远了，我以为他至少14甚至15呢。只有12点却能杀掉9级的高成勇，主流的职业称号肯定做不到。等我激活了职业和称号，再测一次，肯定压过你。陈海先生，你的个人信息已经录入了，这是你的证件。这么快？
特事特办，你可是以一己之力打穿了双 BOSS 地下城，还单枪匹马完胜高成勇。另外，6到10级官方冒险者每年得通关2次协会指定的同级地下城，不然就得从攻略组调走去情报或资源采集组，把时间花在身体塑造和实战训练上，半年通关1个地下城就行。没问题。还有就是总部时不时会有借调任务，借调时你表现出色就有奖励，奖励能换协会里的称号线索、转职证书和奇物。不过一般只有9级以上的冒险者才会被借调，你暂时不用考虑这些。有一个问题。你说。称号线索是什么？称号线索是总结好的称号获得办法，你回去用证件 UID 登内网，看看协会称号图鉴里有没有你喜欢的。要是手里有没用的奇物或图鉴里没有的称号线索，就卖给协会，换自己想要的东西。了解。对了，你打算什么时候遣散你的随从？不能在这边养吗？我这只哥布林骨笛是随机召唤哥布林啊，送回去的话，下次召来的可能就不是这只了，那我不就亏了一瓶秘药吗？这你不用担心，除非你的哥布林勇士在那边的世界战死，或者你打算随机召唤别的哥布林。原来如此。跟我来吧，我带你们去认识一下同事们。好。大佬好，我叫梁家坤，是东山这边的冒险者候补，目前的力、米分别是。喂，你别每次见到厉害点的冒险者都跟报菜名似的，把自己的力米数值甩出来啊，这样很得罪人的。哎，有什么关系嘛？我的数值总不可能比澄海大佬的还高吧？不，你的就是比他高。你是东山这边的入口管理者？在东山专家级地下城没打通前，干不了入口管理者的活。好，所以入口管理者另有其人是吧？那他没来是因为在攻略东山这边的专家级地下城？那倒没有，他没来是因为在处理昨天突然涌入东山的通缉犯。据说好像是因为东山市出现了坟场的通关者，那些人都是奔着他来的。这样吗？坟场那个老手坟墓啊，哟，那可是出了名的 bug 级地下城，能产出奇物升级券。啊！你们这样看我干什么？我说错话了吗？你还没意识到吗？意识到什么？那个，我就是坟场的通关者。什么？虽然已经说好这段时间把精力用在属性提升和恶补地下城知识上，但家里这个入口，我还是想有始有终，一个人单刷掉。我全力以赴的时候，大概相当于10级，完成脱离任务应该也没什么难度吧？感觉也没怎么变。原来冒险者面板还能升级吗？那是不是等11到16级的时候，我的面板还会有变化？怎么感觉升到6级后的限制反而变多了？等升到11级，不会还来一些新的限制吧？就先这样，搞定。账号弄完了，让我看看这次的脱离任务是什么。脱离任务从单选变成2选1了，这对不打算通关的冒险者来说倒是个好消息。不过，豺狼人，原来这片森林除了鱼人以外，还有别的怪物吗？所以在你看来，那些豺狼人阴险狡诈，并且还特别喜欢欺负弱小是吗？没错没错，就是这样。这不就一群森林恶霸吗？嘿嘿，答对了。
那这一次就不做和豺狼人有关的轮换任务了，先找到潮汐鱼人的孵化池，然后试试能不能通关。好了，我要问的问完了，你可以回去了。什么？我不要！你不想回去？是的。好吧，你留下来也行。好耶，好耶！让我先说好，这个地下城的挑战等级是7级，你悠着点。放心吧，我很强的。结果你还真组了个野队，让人家带你通关。嘿，还是5级的地下城，你这胆子够大的。嘿嘿，其实还好啦，虽然中间出了一些意外，但也因祸得福，认识了2位很有潜力的冒险者。你这就是幸存者偏差。那些散人如果靠谱，我儿几就不会死在地下城里。我知道，所以我是确认有官方冒险者兜底以后，才决定下去的。说起来，前几天的新闻我看了，你儿子的死好像不是意外。怎么可能是意外？我儿子下去之前，我给他准备了2件保命的奇物，可他还是死了。那2个弱鸡入口拥有者却活着，开什么玩笑？可惜那2个杀千刀的没撑到我出手，就栽在别人手上了。不然，我一定要让他们后悔来到这世上。那这人也算间接为你儿子报仇了，咱得报答他呀。他叫什么名字？叫陈海。我这次来东山，就是要当面感谢他。陈海？你认识？我组的临时野队里也有一个姓陈的，可能就是他。什么？科长，都打起精神来！那些豺狼人斥候说不定就藏在附近的灌木丛里，你们这样懒散很危险的。话说，你会说他们的语言吗？当然，需要我帮忙翻译吗？先不，我有一个能在这种场合上派上用场的奇物，如果它不好用，我再找你。你们的孵化池在哪？告诉我，我可以留你们一。你以为我会出卖我的族群吗？绿皮傻大个的小跟班儿！你以为我会出卖我的族群吗？绿皮傻大个的小跟班儿！有种你们就杀了我！队长死了，咕噜。别得意，领军大人会为我们报仇的，咕噜。在湖底有一个水下洞穴，穿过洞穴会抵达一个天然的地下洞窟，我们的孵化池就在那里。你粪土，咕噜！这只留他一命，挂树上，之后咱们去找湖。你跑那么远干什么？人类果然都不是好东西。那个冒险者很强。不好，是白战的霍格。去通知游击队，把湖里的鱼人引出来，给这个冒险者创造破坏孵化池的机会。好的，霍格老大。至于你，哇，这湖比之前用无人机航拍的时候感觉还大。得先找到水下洞穴，然后游好久才能到孵化池。就这要求，能把99%的冒险者都给淘汰掉。不过好在我有海之炎能水下呼吸，虽然不会游泳，但头盔里有库罗德水下战斗的经验。老大，我不会游泳，我可不可以先回去啊？你不会游泳？行吧，那我先送你回去。哎呦，哎呦，好了，热身完毕，那出发了。果然，依靠海之炎和库罗德的头盔，就算是我这种旱鸭子，在水里畅游，那还不是小菜一碟。
常驻脱离任务完成了，看来这里就是鱼人的孵化池了。但是，怎么没看到守卫？算了，不管出于什么原因，现在是通关的最好机会，这一点不会错。就一个咕噜，有点不够分呐，咕噜。都过去这么久了，竟然还有不知死活的笨蛋想要捣毁孵化池，咕噜。是啊，不过没想到的是，这次来的竟然不是豺狼人，而是人类啊，咕噜。原来守卫一直藏在上面吗？1对4，他们应该不会给我穿装备的时间，用至死地而后生速战速决吧。有人类闯入孵化池！霍格老大，鱼人撤了，应该是湖里的鱼人哨兵发现那个人类冒险者了。派个机灵点的去湖边盯着，如果那个人类冒险者逃出来了，就通知我。好的，霍格老大。这几只守卫的强度比哥布林勇士高不少，他们应该就是这个地下城的 BOSS 吧？啊！6到10级这个阶段的地下城 BOSS， 通常可以划分为团队增益型和个体高战型2类。前者实力一般，但可以为同种族个体提升综合实力。独狼面对这种类型的 BOSS， 几乎很难靠一己之力通关。每次上我的课，你不是翘课就是打哈欠，怎么？我的课有那么无聊吗？但你今天讲的内容之前不是讲过吗？你要是说点11级以后的常识，我说不定会认真听。你以为我喜欢讲这些？还不是因为你们这些莽夫！CJ 的超新星不自大，不单人去调高等级地下城，就不会被 BOSS 弄死。公司也不会把我临时叫过来给你们突击补课了。什么？顺朕死了？是啊，你这几天没上论坛吗？大家都吵翻天了，说他的死浪费了 CJ 对他的投资。这我还真不知道，到底怎么回事？你快和我说说。小心，这个人类是极其罕见的高感知个体，偷袭对他没用，大家一起上，咱们耗死他！那个鱼人 BOSS 什么情况？都被我杀了这么多精英鱼人了，他怎么还在旁边观望？难道这些实力比哥布林勇士还强的鱼人，在他眼里都是小喽啰吗？这个人类的实力和霍格好像差不多，好在他是一个人来的，可以用数量耗死他。这种的杀戮速度，等精英怪把他体力耗得差不多，剩下的精英种恐怕也没多少了。到那时，霍格如果察觉到我方兵力空虚的话，恐怕……算了，还是冒一点险吧。终于感到心疼，要亲自出马了吗？奇迹生还者，等这一刻很久了。领军大人小心，这个人类冒险者和霍格一样强。很好。领军大人，别管我，他伤得更重，还不擅长水下作战。就算没我帮忙，你们也能轻松杀掉他。把脑袋给我带回来。是，领军大人。那个人类不是重伤了吗？他咋能这么快逃到这儿，还迅速干掉鱼人哨兵的？他是被人潜到身后，然后一招毙命的。那个人类很擅长水下作战，所以领军大人的判断可能是错的。什么？
该死，总算活着逃出来了，多亏了这个奇迹生还者呀，不然我就得交代在这儿了。果然和我预想的一样，那个鱼人 BOSS 沉不住气，要是他再稳点，我就会被耗死了。怪不得团长说，独狼到了更高级的地下城会越来越吃力。哼，一挑多肯定没胜算呢。看来我还是得找些厉害的队友了。那个人类冒险者活着回来了，他现在是什么状态？我不敢靠得太近，怕被发现，但可以确定他伤得很重。嘿嘿，重伤的冒险者嘛。下次再找你们算账。已经结束了。失败了，孵化池里的鱼人太多了，我一个人杀不完。我刚才翻了下你们的传承之书，如果你的战斗累积到一定场次，会升阶为更高等级的百战哥布林。以后你就用这把剑斩杀和你实力差不多的地下城怪物。等你成为了百战哥布林，这剑对你没啥用的时候再还给我。那您用什么？哼，我用这个。啊，对了，你以后得练一下游泳了，后面我还要再打一次这个地下城，到时你得出力。好吧。这一定是豺狼人干的。激活技能，与死亡共舞。都叫破绽！好快！切！豺狼人！还好，为了以防万一，把感知拉到20，不然刚才这只豺狼人就得手了。这个人类不是受重伤了吗？可他刚才的动作根本就不是重伤之人能做出来的。他不会是在钓鱼吧？他跑了！不一定是逃跑，也可能是在示弱，引诱我们过去。那咱们还追吗？如果追过去的话，感觉很可能会进了他们的包围圈。算了，不追了。等找到足够强的队友，做了充分的准备以后，咱们再回来和他算账。好的。哎呀，没想到6到10级的地下城的难度会比5级的高那么多。下次得提前掌握好情报再去通关，不然风险确实太大了。是任务结算呢。哼，说起来，这一次我虽然没有通关，但宰了那么多鱼人，怎么说也该有个 A 吧。水产过敏怎么了？不对，你怎么知道我水产过敏的？还有啊，我是人，你给我一袋动物口粮是什么意思啊？就算他吃不完，这会难吃。什么？他加入东山的冒险者协会了？你给我站住！你当初是怎么信誓旦旦的跟我说他死定了的？连高成勇都栽在他手上了，我能怎么办？听你这意思，我弟弟的仇你是不打算管了呗？哈，也是，你已经靠我爷爷成了云霄市入口管理人，上了岸的你哪能冒着被革职的风险对隔壁市的超新星下黑手呀？我真是看错你了，早知道爷爷当初留下来的资源就该用在周德身上。你干什么？转手我爷爷留下来的遗物啊！我弟弟死了你不帮忙，那我就把你想要的遗物给能给我报仇的外人了。361、362、363。安然，黑市上出现了个你可能会感兴趣的悬赏。说内容。有人用传说级冒险者的遗物作为奖品，悬赏东山市某位超新星的命。徐茂又惹到谁了？不是徐茂，但这个人咱们都认识。喂，
陈海哥，你被人盯上了。我知道呀，这问题不是已经解决了吗？这次不一样，有人在网络黑市高价买你的命。哎呦，你别不当回事！发出这则悬赏的人出价很离谱。我哥说，如果不是你救过我，他说不定也要分一杯羹。具体怎么回事？你再详细说一下。就是我哥他们在网络黑市上看到。还真有你的悬赏。能查出来是谁发的吗？不用查，就从这则悬赏的报酬反推，发出者大概率是已故的传说级冒险者周建明的直系亲属。你怎么和他们结上仇的？他们为了你把遗物都掏出来了。不知道啊，我都没听过这个人。行吧，那我现在联系老大，让他说服对面撤掉这则悬赏。如果是误会的话，看能不能让老大组个局帮你澄清一下。好的，那拜托了。对了，这几天你就待在协会吧。传说级冒险者的遗物一定会吸引很多人铤而走险。被人捷足先登了？不对，这里似乎没发生战斗。看来那个叫程海的，当时应该在攻略自己家里的地下城。真不知道他是幸运还是不幸。虽然因为家里的地下城躲过了第一波袭击，但被堵在地下城里的话，他连逃都没地方逃。除了我和目标以外，这个地下城还有4个人，不知道是敌是友。你卑鄙！哪有你们人类有病？我不就派了个斥候守在出口吗？至于让你们杀过来吗？搞得我现在受伤不说，手底下的兵也被消耗的差不多了。如果昨天那个冒险者又回来了，不行，留得青山在，不愁没柴烧。这点不能待了，得赶紧走。3个猎人，也就是说，目标那边顶多只有1个同伴吗？哈哈，这么看的话，这个游戏变得更有意思了。安教练，你找我？对，程海被悬赏的事你知道吧？知道。那正好，你给程海打个电话，如果他不知道自己被悬赏了，随便挑个6到10级地下城，邀请他和你一起打。剩下的不用我说，知道该怎么做吧？徐茂打过来的，肯定因为悬赏的事，不知道他是来提醒我的，还是来试探我的。哎呀，算了，还是不接了。反正家里地下城入口这次肯定是暴露了。要是之后问起来，我就说在攻略家里的地下城。咱们来晚了，那个叫程海的应该是被前面的人逼进这个地下城里了。我们还进去吗？进。又进来2个人。等等，这个轮换脱离任务怎么变得无法完成了？难道说这个地下城的精英豺狼人已经被杀到不足5匹了？你好，那边的人让我问你，要不要一起开个会？那边的狂战士好像有事要跟咱们商量。也就是说，你和你的同伴是最先进入这个地下城的，程海不在这里。对。那我不明白了，你们没堵到人，为什么不离开，反而在这儿扎堆守着湖呢？因为我同伴的主职业是海兽祭司，他因为职业特性的原因，发现这个地下城刚刚诞生了一只英雄级鱼人，他想趁着对方还未成长起来，和他签订主仆契约。那你们呢？你们为什么不去做轮换脱离任务？因为我们进入地下城用无人机找程海的时候，只发现了守在湖边的他。等我们赶过来以后，他既不承认程海在湖里，又不肯交代他守在湖边不走的理由，那我们能怎么办？只能陪他在湖边耗喽。
这不能怪我呀，我总不能说我的同伴下水了，但我不会游泳，只能在岸上等他吧。你这家伙！啊，我怎么了？先等一下，你们的事情我大概了解了，但这应该没有商量的必要吧？有必要。刚刚同伴死了。啊？力量涌上来了。这样的食物外面有很多吗？除了偶尔出现的人类冒险者，附近的森林里还有一批豺狼人。很好，把他们带过来。现在恐怕不行，因为昨天和今天的冒险者已经把我们的兵力削弱到无法和豺狼人抗衡了。这需要多久？50个日升和日落。没想到独狼沈木竟然死在了这个地下城。他不是一直这样忙吗？遇到克制自身的地下城，就会因为没有人帮他兜底而陨落。是这个道理，但这白痴为了断其他人的后路，单独猎杀豺狼人，结果把自己给玩死，是我没想到的。那我们之后怎么办？鱼人的孵化池大概率在水中，我们的职业和奇物都不适合在水下作战。完不成脱离任务的话，我们会被困在这个地下城的。这个地下城的最大挑战者数是15，除了我们和这个白痴以外，还有12个名额。只有其中有擅长水下作战或者能帮助我们完成脱离任务的，我们就能脱离。所以回出口。我都说多少遍了，我的同伴是海兽祭司啊！这个职业的水下作战能力很强，以他的实力，不可能连逃回来都做不到。这个地下城绝对不正常。关键是现在要离开这个地下城，只能靠常驻脱离任务，这下麻烦了呀。回出口吧，排除掉那个搞崩了轮换任务的王八蛋，这个地下城还能再进7个人，说不定其他人里面就有能帮助我们完成脱离任务的。刺杀者王二，他不是去月省了吗？怎么会出现在这里？你们得手了？没，目标可能根本就没进来，咱们被耍了。可以啊，海哥，我还是第一次听说有6级冒险者的悬赏金能和史诗级器物挂钩的。这又不是什么值得骄傲的事，而且不管从哪个角度看，官方冒险者被公开悬赏这件事都太奇怪了吧？你这么一说倒确实是，虽然冒险者适用的法律和普通人不太一样，但官方冒险者被公开悬赏这种事，我也是第一次见。因为悬赏发起人很特殊，她是已故传说级冒险者周建明的孙女，而周建明就死在天门入口翻船事件中。好痛啊！上吧！所以，战死在天门的周建明的后人才会继承遗物，拥有诸多特权。对，又因为周建明的孙子死在了坟场，而你又救出了2个本不可能活着的一般市民，堵死了他弟弟的生路，所以周建明的孙女才会迁怒于你，想要你死的。照你这说法，我们的矛盾岂不是化解不开了？那倒不至于，老大已经约了米省负责人，也就是周建明的旧友，还有发布者，一起谈这件事情了。快的话，下午就能谈出个结果了。我们没来晚吧？没，刚刚好。嘿嘿，那就好。啥情况？怎么进不去？刚刚那个人还可以的，不会刚好到我就满员不让进了吧？我觉得我们现在得团结起来，一起完成任务。话说，你们找到程海了没？他根本不在里面。啥？程海不在这个地下城？脱离任务需要下水才能完成？对，
本来轮换任务不用下水的，现在任务推进不了，只能等入口翻转以后再进去了。关键是这片森林里的物资可能不够我们撑到入口翻转的那一天。那怎么办？有人的物品栏里带了足量的食物和水吗？我可以高价收。本来也没抱多少希望，不过没想到连刺杀者王二那样的高手都被困在这个地下城里。这样看，少了这些竞争对手，等我完成脱离任务出去以后，说不定真的可以燃制周建明的史诗级遗物了。什么？有远方的鱼人部落派使者来拜访我们？是的，对方自称是寇涛鱼人的大祭司。大祭司？吞噬者大人，要和他见一面吗？见，不过以防万一，把放出去的鱼人都叫回来吧。寇涛鱼人嘛，呵呵，我还真挺想知道他是怎么找到我这里的。领军大人答应见你了，跟我来吧。这就完成脱离任务了，真是得来全不费工夫。你在看什么？英雄级单位，7级地下城怎么会有英雄级单位？你在发什么呆？吞噬者大人问你话呢。别慌，他们看不到我的任务面板，只要找个理由搪塞过去。理由，有了！本祭司拜访过很多鱼人部落，但像你们这样能把孵化池放在地表生物完全无法到达的部落，我还是第一次见，一时有些惊讶。这样啊，那不怪你，毕竟不是哪一只鱼人都能找到这样的风水宝地。嘿嘿，不对，他有问题。天赋不会说谎，打他出现在我视野里的那一刻开始，我的天赋就一直在提醒我，吃掉他，我还能再升一级。我的天赋是不会对同种族的鱼人同胞生效的，他根本就不是鱼人。如果不是那个叫程海的圣母心泛滥，我弟弟才是最有可能完成脱离的人。官方冒险者应急预案操作手册第4条，被卷入生存类地下城翻转拉人事件，需优先帮助弱势群体完成脱离任务。程海的操作完全合规，不是他的问题。但他那个时候还不是官方冒险者。周畅，你先别说话，我就问一个问题。您说，如果一切顺利，你觉得程海能成长到哪个程度？优秀的中间，独当一面的地区负责人，还是传说？以散人冒险者开局，1个月到6级，还单杀了新兴猎手高成勇。不管从哪个角度看，程海都比同期的我要强。再结合他在坟场的表现，我觉得他至少都能胜任地区负责人，甚至有望冲击传说。好，那这事儿就这么算了。我这边稍后会督促华东委托集市的负责人下掉那则悬赏。黄伯伯，差不多得了。我之前看在建明哥的面子上，一直纵容你和你弟弟，但再怎么照顾也是有限度的。我们这一边的传说种子，可不能因为你的一己私怨而夭折。程凯哥，好消息！你的悬赏被撤掉了。好呀！程海的悬赏没了，这才24小时不到吧？谁这么效率？看来只是悬赏被撤回，不是有人有事。他刚微信回我了。所以是郑仁君出面死保了吗？没想到他这么看好这个新人。黄伯伯，那则悬赏是您点头了以后我才发的，为什么那个郑仁君说几句您就改口了？他郑仁君的面子有那么大吗？如果只有东山方面的施压，我其实还能帮你扛几天。但现在是除了协会内部，
还有别的方向的压力也给到了我这里。那个叫陈海的人脉比你想的要广。别打了，我知道的我都说了，给我个痛快吧。大人，已经审完了。哦，森林里有12名冒险者，实力和豺狼首领差不多，他们不擅长水下作战，不用担心会打过来。现在被困在森林里，无法撤离，森林里食物少，撑不到50天，有点意思。这位就是东山市的入口管理者邓仁君，你的事就是他出面说和的。谢谢郑哥。客气。虽然华东委托集市已经撤掉了针对你的悬赏，但保险起见，未来2个月你还是别出这栋楼了。外面指不定会有高等级通缉犯冒险来杀你，然后找悬赏发布者领赏。有道理，那我不出去了。等一下，那悬赏陈海哥的人呢？这种坏规矩的事儿，他难道就没有处罚吗？发布者毕竟是周建明的孙女，官方不太好处罚她。不过对她丈夫伤礼的处罚，过段时间会下来。她应该当不了云霄市的入口管理者了。周建明遗物的保管权现在归民省负责人黄选了。虽说所有者还是周畅，但以后交易赠与都得在黄选监督下进行，这样他就没法再给你使坏了。对了，我家有一个7级的地下城入口，距离反转还有50天。既然未来2个月我都要住在这里，那我用不上了，我选择上交。什么？确实是6级到10级地下城，而且挑战人数已达上限，现在进不去了。哼，有意思。让后勤部过来安装几个微型摄像头，之后如果有人从这个地下城脱离，你就通知我。那程海呢？按规章制度来。你隐瞒了地下城入口，违反官方冒险者的规定。不过念在你中途才进协会，又没培训过，就从轻发落。等你到9级时，多接一次协会例行任务就行。对于这个处罚标准，你能接受吗？能。还有就是，从明天开始，你要和常经川、梁家宽一起上地下城相关的常识课，早上8点，别迟到了。好。什么？他们还对你做了内部处罚？真过分！明明没有造成影响，而且陈海哥，你跟他们报备的时间也不算晚啊，为什么要处罚你？因为相关条例就是这样，而且他们的处罚程度也很轻，所以也还好吧。相比起来，我更担心那些进地下城的赏金猎人。我家地下城有点邪门，他们要是掉以轻心，很可能被坑死在里面。陈海哥，你人太好了，明明是他们要害你，你却还在为他们考虑。你搞错了，我只是怕他们被困在地下城，到时候导致入口翻转，连累到我。说起来，你刚才说除了东山冒险者协会和你哥哥所在的散人联合以外，还有其他人也在帮我施压。我哥哥说明省的富豪曹火旺对悬赏你的事特不满，他认为传说起冒险者后代比老弱妇孺更受保护的话，以后冒险者肯定会变成特权阶层。听说这事还惊动了华东地区的负责人，所以关于你的悬赏才会这么快被撤下来。好，那替我跟你哥哥道声谢，等风头过了，我做东，咱们一起吃个饭吧。曹火旺吗？一起吃饭。啊，小妹真是的，为了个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野小子，竟然让大哥你用掉了这些年积攒下来的人情。人家毕竟救了咱们妹妹，我这个做大哥的不能就这么看着。怎么又有电话？喂，我是曹火旺。你可能不认得我。没，我听朋友说了，是您出面施压，我的悬赏才会这么快被撤销的。你已经知道了，那我就开门见山了。您说。我儿子死在了女妖之身，我调查到那个所有者后来被你杀死了，这样看
你算是帮我儿子报了仇，所以咱们现在谁也不欠谁的，账清了。我今天给你电话是有别的事，我想以一介商人的身份和你谈一笔生意。简单点说，我和朋友都觉得你有前途，打算重点投资你。你以后要是成了地区负责人，选辖区时可以适当听取我们的建议。如果你觉得可以谈，咱们线下细聊。我是基础属性与称号常识课的客座讲师朱伟，很高兴认识大家。开始前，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你们觉得对于新人冒险者来说，力、敏、体、智、感、魅这6种属性哪个最重要？这还用问？肯定是力量。毕竟脱离和通关任务大多需要击杀指定怪物才能完成。现在都知道，进地下城得备好防具和开刃武器，有兵器帮忙，哪怕身体弱得像软脚虾，也能击杀低等级怪物。对新人来说，力量够就成，多了那也是白搭。反倒是敏捷更能提高冒险者的生存率。这位学员说对了，在协会统计的数据中，刨除掉称号、职业和装备，对低等级冒险者的存活率和内战胜率影响最大的属性就是敏捷。敏捷影响冒险者在地下城内的存活率，这点好理解。但冒险者之间的内战为什么也是敏捷占主导？很简单，低等级冒险者的称号、职业和装备都不成套，没法弄出有效的攻防体系，所以他们内战时谁先动手谁赢面大。这时候敏捷就很关键了。原来如此，怪不得我遇到的秃鹫和通缉犯不是速度很快，就是打法非常克制、速度快的冒险者。原来点在这里。极限加敏捷的冒险者到6到10级就不好使了。一是这阶段冒险者能靠地下城掉落完美攻防，二是地下城等级一高，怪物种类和数量猛涨，光靠敏捷自己单干没法应对任务和怪物都变强的新情况。那6到10级这个阶段，哪种属性收益最大？6级之后，除了必定作为攻略组核心的超新星以外，其他冒险者都得按团队需求调整自己。这时候别管啥属性收益高，得看团队要你咋发展。原来如此。但不同属性之间多少会有一个模糊的价值差吧？比如同样是1点属性，加在感知和加在力量上，谁更划算？这个确实有，目前公认的排序是魅力大于感知，大于智力，大于体质，大于敏捷，大于力量。魅力最高，为什么？我也不知道，不过这个排序是传说们公认的。作为金字塔最顶层的冒险者，他们的判断必定有其缘由。这英勇骑士转职成功，加1点魅力，还是隐藏职业。可我主职业就是近战，副职业再选同类，会不会最后效果1+1小于2啊？想什么呢？没什么。不想说就算了。对了，林姐让我问你，下午的冰击课你来吗？啊？这次好像有越省来的武术大师指导我们。停！第7局，长经穿胜。枪的优势这么大吗？算上达人绷带的效果，我等于是被14-0了。关键他的速度没我快，体力也没我好啊。你已经连输7把了，还打吗？打，我还没累呢。你呢？打。好，休息3分钟，然后继续。怎么感觉不用称号和职业技能的陈海哥表现还不如我啊？你说的没错，他做了个基础身体塑造就去女妖之3了，靠着地下城和坟场暴走事件成了华东新星。
要是光论基本功，他确实比不上你。啊，这样吗？哼哼，不过作为冰姬的门外汉，他的表现已经足够出色了。哼哼哼，他现在已经能一步步跟上常京川的节奏，我估计5局之后，他应该就会开始赢了。停，第8局，常京川胜。开什么玩笑？这才10局不到，他就变得比梁家坤强了。他的智力到底有多高？感觉不是打法的问题，如果我的爆发力再强一点，刚才那一局说不定能赢。陈海，啊，下一局你用称号和职业技能吧。你确定？哼，确定。我想更直观的感受我和超新星的差距。常京川亮称号了。什么？他们好像要来真的。行吧，老爷爷，您往旁边站一点，我怕待会儿打起来会碰到您。不用顾及我。好吧，那我尽量快点结束。置死地而后生，看起来好像是增加爆发力的称号。我准备好了，你先攻吗？不用。好。来吧，让我领教一下超新星的含金量。那你不要眨眼哦，现在的我可比之前快多了。好快，我出手更快。不可能，好快！你输了。今天就到这里吧。喂，我完事了，换班换班。我和他的差距原来这么大吗？其实你枪练得不错，出手的那一下，就算是我年轻那会儿，也不见得能躲掉。别灰心，你只是运气不好。遇到了能阅读你下一步动向的特例。阅读下一步？展开来说就是，人在出招时破绽最大，能抓住这个瞬间的人，轻松就能无招胜有招。使用者必须要在对手出招前阅读到对方的下一步动作。有这份眼力的武术家呀，还在世的不超过5个人，所以你输得不远。陈海哥，你刚才那招叫啥？好酷啊！没想到一个没练过武的门外汉，竟然也能掌握这一招。他真的只是个普通的冒险者吗？陈海哥，你也太牛了吧！你是没看到败给你以后，常京川的臭屁男的脸色有多……臭屁男？常京川，我可以坐在这里吗？当然可以。其实，我原本是把你当做我的竞争对手的，但现在看来是我没眼力见了。以你的实力和潜力，东山这种小地方根本就留不下你。这不明摆着吗？坟场那种全球公认的 bug 级地下城都被陈海哥打通了，他肯定不会自降身份来跟咱抢下任东山市入口管理者的位子呀。说不定到那个时候，他已经是1手负责人了。喂，等一下，你说他以后能成为传说级冒险者，我不反对，但1手负责人，这两人真吵输了的扫1个月厕所。啊？你问我副职业怎么选？哎，对，我这不是6级了吗？之前探索地下城的时候，发现冒险者面板升级了，除了在用的职业以外，我还可以再激活一个副职业。但我不知道副职业该怎么选，所以来问问你。这个在主副职业常识课上会讲。不过你既然问了，那我就简单说下。一般来说，冒险者主职业分常见和隐藏2种，常见职业很多，进阶方法也大都搞清楚了。你的主职业要是常见的，去内网一搜就知道和哪个副职业最配了。那如果主职业是隐藏职业呢？果然，你是隐藏职业。
隐藏职业因其获取难度，目前协会只掌握了个别职业的最优路径，其余的就只能凭感觉来了。啊？凭感觉？那如果选错了，后续不就完蛋了？谁也打不过了呀？不一定。毕竟常规职业冒险者，就算是成为传说，实力也只能排到中等偏下这样。如果你真是隐藏职业，只要没选和主职业互拖后腿的副职业，那上限就不会低。说起来，有一些隐藏职业甚至不需要副职业就能直指传说，甚至还是上位传说。这样吗？不过这种就算在隐藏职业里也是非常稀有的，就像8美额的骑士。内网竟然没有死亡行者的相关资料，那看看英勇之骑士吧。没想到我手通坟场得到的转职道具，竟然在全球冒险者圈子里被无数人追逐。看他们的评论，这个转职徽章除了挑战难度高的离谱以外，没有别的缺点，而且挑战次数也没有限制。那么只要转职成功，就必然能成为上位传说。嘿嘿嘿。使用英勇之骑士试炼徽章。哼，那么出发吧。啊！不是吧？让我挑战他？啊！直接开始了这个任务描述啥意思呀？是要撑过10分钟吗？还是用10分钟得到他的承认？啊！这家伙该不会比库罗德还强吧？不管了，第一把先试试水，先弄清楚我和他的差距。这谁能撑过10分钟啊？我这种配置都3分钟嗝屁，10级以下，我不信有人能完成试炼。感觉得换个能保命的称号，但那样感觉就不够18点。没法开1步1杀的隐藏效果，这么搞下来，说不定输得更厉害。等等，我不是还有那个吗？讨厌，这个傻大个的弱点是感知，他看不到穿了隐身衣的我。啊？那是什么？丢！他怎么能有看破隐形到位的技能啊？不行，我就不信邪了！混蛋！再来！啊！那些冒险者还在我家？对，虽说不知道发生了啥，可要是时限到了，这些冒险者还不出来，那咱就得掌握更多这地下城的情报，这样以后入口翻转的时候才能处理好。换个地方聊吧。还是没找到乔敏吗？没有啊，周围都找遍了，没有他的痕迹。那看来他不是下湖了，就是去更远的地方找豺狼人了。希望是后者，不然我们的麻烦就大了。我希望他是去找豺狼人了。
朗西那边应该也发现了，这地下城难度会越拖越高。等孵化池孵出大量的鱼人后，我们恐怕都会死在这儿。你说什么？你家地下城的通关任务是捣毁潮汐鱼人的孵化池？对啊，怎么了？我先冷静一下，李，你来给他解释。好，目前官方已公布的地下城翻转规则，你都知道哪些？基本上都知道。入口翻转后，攻方守方位置互换，我们这儿会变成鱼人需要攻略的地下城。没错。那你知道来咱们这边的地下城土著也需要满足指定条件才能回到他们的世界吗？什么？等等，你的意思是那些土著也会有脱离和通关任务？是的，而且绝大多数情况下，两边的脱离和通关任务会很接近。比如捣毁潮汐鱼人的孵化池，换算到咱们这边，恐怕是破坏人类的重要设施。嗨，你再听嘛，这下摊上大事了。他已经吓傻了。你说东山市下个月会有一个7级地下城翻转？对，地下城的土著是鱼人和豺狼人，类型是探索，通关任务是捣毁鱼人的孵化池。所以他们想要征调咱们的徐茂。是的，报酬是官方掌握的同等级地下城的随队通关名额。等等，郑哥不是14级的冒险者吗？处理一个7级的地下城不是很简单吗？因为你家的入口翻转后，我就没法随意出手了。啊？你不知道正常，这涉及到未公开的地下城翻转规则。当入口翻转后，我们的世界就会变成鱼人眼中的地下城。因为入口翻转前后规模不变的铁律，所以在有鱼人完成脱离任务之前，等级高的正人军不能动手。原来如此，怪不得坟场明明只是5级地下城，但却存在传奇个体。怪不得小鬼头脱离后，坟场就立刻进入到第2阶段，这样就解释得通了。这个规则不是强制性的，我不能出手，主要还是因为有人曾经尝试过这样做，结果导致入口等级提升，对面的高等级个体也能来到我们的世界。简单说，用同等级处理同等级翻转问题，是各国冒险者协会试过好多回后得出的最优方案。那军队呢？郑哥这样的不方便出手我理解，但军队和热武器明显更靠谱吧？用军队和热武器对付入口翻转，攻略地下城确实最效率，但过去10年来，所有这么做的国家，最后都后悔了。啊？后悔了？为什么？因为那意味着 bug 要出现了。军队和热武器要是掺和进来，地下城的实际挑战难度就会远超它本来的等级。如果军方很快镇压了翻转的地下城，那后面入口的挑战难度会接着涨，一直涨到跟这片区域守方的战斗力正好对上为止。再说了，从11级地下城开始，枪就不咋管用了。再往上，16到20级的地下城，里面有些怪物甚至得用核弹才能干掉。总结一下，军队插手，问题只是被推迟了，并没有真的解决。等到问题彻底爆发的那一刻，我们得直面那些能跟最厉害热武器硬刚的怪物。现在你明白了吧？不是我们不能用军队来解决地下城翻转问题，而是那代价对于人口众多的我国来说，有些过于沉重了。陈哥这也太拼了吧！天天这么练，他身体遭得住吗？林姐没和你说吗？说什么？陈海家的地下城下个月要翻转了。什么？你那边怎么样了？老样子，湖里的鱼人不肯上岸。我猜这个地下城的 BOSS 已经察觉到我们被困了。正常发展的话，那些鱼人应该会在最后几天发起总攻吧？其他人呢？他们怎么看？都蛮乐观的。乔敏的失踪并没有引起他们的警觉。唉，那这下不好办了。给。啊！
今天周4，你不用上学吗？上啊，谁让有些人闯祸，把地下城入口给搞翻转了呢？想上都上不了。应东山市入口管理人的要求，原定课程现在换成入口翻转规则普及课。因为本节课还有大量未准许披露给民间的内容，所以开讲前需要大家签署这份保密契约书。谁先来？我，我签完了，下一个谁来？给我吧。然后给我。那我收尾。原来你叫苏玉啊！哎，你爸是不是三国迷，喜欢荀彧啊？闭嘴，快点签！最后重复一遍，我接下来讲的内容，你们不可以透露给协会外的人。一旦违例，协会的档案师和守密人就会针对违反保密协议的人进行内部处罚。相信我，绝对会让你们后悔泄密的。下面开始正式上课。官方已公开的入口翻转规则，你们都看过吧？看过。好，那我就用东山市要翻转的7级愚人地下城做切入展开来讲。地下城翻转而后，入口还在老地方，东山市会出现对愚人来讲难度一样的7级人类地下城。在该区域内，你们将无法使用称号。为什么？目前学术界尚无定论，但主流观点是，这是基于守方有利现状做出的平衡性调整。其实很好理解，攻方愚人们初入城市，不了解地形，处于压倒性的劣势。要是这时候守方战斗力还不限制，攻方可就太吃亏了。有一个问题，还是用这个愚人地下城做例子。如果愚人来到我们的世界，那他们的实力会变强吗？在他们完成脱离或通关任务前，实力并不会有明显的提升。也就是说，愚人完成脱离任务后，因为有好处拿，就更想把通关任务也给完成了。这机制不就是让人等死吗？我有一个问题，这次的入口翻转事件就不能用枪来解决吗？用枪的话，地下城难度会高得多。要是不想以后碰上更多入口翻转的事儿，就别想用枪解决问题。那找2个9到10级的大佬堵门怎么样？来一个杀一个，这总行了吧？地下城入口翻转后，以入口为中心那一片，攻的一方占大便宜，守的一方在这地儿，称号没法用，职业带来的基础属性也没了。多找几个人呢？如果来5个9级堵门，应该就稳了吧？5打1的话，咱们经验更多，绝对是咱们这边优势更大。是，之前确实有人这么做过，而且效果也不错。但对攻方不利的地下城，也会因此变更为生存型。按照镜像法则，要是咱们守着的地下城变成生存型，这世上某个地方就会出现同样等级区间的生存型地下城入口，来和它平衡。比较典型的就是坟场和恐惧之墓。所以，至少在我们国家，现在是尽量避免这样做的。这好恶心啊！这里不允许，那里又有限制的。难道入口翻转，我们就只能安排附近居民撤离，然后一波接一波的处理跑来咱们这边的愚人吗？倒也不是，其实我们已经快找到可以快速解决地下城翻转事件的办法。哦，是什么？只要入侵我方世界的同批次地城土著里，有人被我们捕获，且在该地下城入口时间归零前，我们一直保住他的命，那就不会再有下一批次的入侵者。这次喊大家过来，是想和大家一起讨论我们最后几天的安全问题。能有啥安全问题？不就是个靠机制恶心人的7级地下城吗？要不是我的职业不适合水下作战，他早被我攻陷了。不懂就闭嘴，好好听。这个地下城没你想的那么简单。啊，搞得你好像很懂的样子。你懂你说呗，我洗耳恭听。你没看这个地下城的名字和任务内容吗？摧毁潮汐愚人孵化池，这么明显的暗示你都没反应过来，我真是服了。要现在这样下去，最后几天活里的愚人能多到数不过来。如果他们的 BOSS 是团队增益型的，那某些不抱团的蠢货绝对死定了。骂谁呢？所以召集我们过来，是要商讨最后几天愚人上岸时咱们怎么自保吗？对。
上个月我去粤省处理当地10级地下城翻转的事，知道了一些不能透露给民间的情报。官方察觉到翻转后的地下城有个对攻方有利的规则，以入口为圆心的特定范围里，守方的战力会被严重限制。所以我认为现在这个地下城作为守方的愚人们，应该也存在类似的规则。具体点呢？会限制到什么程度？以我们为例，愚人作为守方，我猜就算他们的 BOSS 是团队增益型，进入我们攻方有利的区域，这个增益效果也会被压制。称号不能有也就算了，连职业带来的基础属性加成也会被抵消吗？这限制未免也太大了吧！我原本还想着，如果称号不能用，就选一个感知加2的副职业，凑出一步一杀第2个效果，未来式的最低要求。但现在肯定没戏了，算了，到入口翻转前，我先用阴影之骑士来适应没有未来式的战斗吧，看看实力会折损多少。早啊，骑士。啊？是吧？没了未来式和称号加成的我，实力原来会下降这么多吗？这么看的话，我还是得找个能加感知的副职业，至少要把未来式点出来。你找姚文忠？对，我想找一个能加2点感知的副职业，想问他有没有推荐。还有，协会内部是可以用贡献点兑换副职业的转职道具的吧？能是能，但这种和智、感、魅有关的副职业转职道具，所需要的贡献点有点多。你除掉高成勇得到的贡献点肯定不够。我知道，我来之前已经查过了。我有2个称号未被收录进官方的称号图鉴，我可以提交他们的获得线索来换取贡献点。行，那我叫姚文忠帮你整理一下。你现在就要定副职业，不再等等吗？距离你被强制征召进地下城还有半年呢，没准过几个月，新隐藏职业的最佳升级路线就能搞清楚了。不等了，我家地下城翻转后，我主职业的核心技能就会没了称号加成，得再加2点感知才能开启。这2点属性对接下来的我是刚需。行吧。这是协会掌握的能加2点及以上感知的副职业，你看一下吧。寻物师，你确定就要这个？不改了？啊，就他了，寻物师。行吧，那我现在就去联系福州的冒险者协会，让他们派评估师来东山看一下你手里的称号值多少贡献。如果价值大于寻物师的职业证书，我就向总部打申请。那麻烦姚哥了。您就是陈海先生吧？你可以叫我蔡吉，我的副职业是评估师。接下来由我为您评估至死地而后生和与传奇过招这2个称号的价值。好的。算完了，这2个称号虽然效果惊人，但他们的获取难度和激活所需要的前置条件太苛刻了，所以价值相比于同等级称号会有很大的折损。具体会折损到什么程度？这你放心，足够您兑换寻物师的转职证书了。和上次一样，别用称号和职业技能，对这个设备来一拳。好。陈海哥的基础力量怎么只有13？我还以为他至少有14的。你别看他现在只有13，等他家愚人地下城翻转的时候，他保底能练到14，也有可能是15。虽然陈海哥很拼，但13到14这个阶段，就连姚哥都用了2个月。陈海哥再快也不至于到15吧？不信算了。说实话，我挺眼馋你这个达人绷带的。等你以后用不上它了，能不能考虑一下平价卖给协会？可以啊，不过那得等我的力敏双16以后。原来你们在做力量测试，我说怎么找不到你们？陈海，你的副职业转职证书到了。这还用问？当然是选是啊。
等等，不会吧，不会吧！蒙对了，死亡行者的最佳搭配竟然是寻物师。我原以为死亡行者的效果1和效果2已经够超模了，没想到他的效果3更加离谱。考虑到大多数人靠锻炼得到的粒米的极限数值是16至17，如果到达极限以后再去挑战这8项试炼的话，发了，这下发了！明天不，我现在就去健身房撸铁，以后只要练不死就往死里练。至于英勇骑士那边就暂时不去了，反正我现在也完不成那个转职任务。有没有搞错？东山市的地下城翻转事件，为什么要拉我这个云霄市入口管理者去帮忙？因为你老婆在我这边的人情已经用光了，还有，你下个月就不是云霄市的入口管理者了。身为官方冒险者，被附近的协会征召，不是很平常的事吗？而且，别告诉我你不知道，东山市的愚人地下城是因为谁才闹到要翻转这一步的？11121，11122，11123。大家再坚持坚持，最后一天了，扛过去，咱们就能回家了。曼哈努斯大人，巢穴现在有守卫24只，精英鱼人69只，哨兵队长和士兵共800。很好，我要用他们来提升我的等级，杀死森林里的冒险者，把他们的尸体拖回来。冒险者面板。你这人真怪，明明再过几个小时地下城就翻转了，你不养精蓄锐，却在这里做力量训练，临阵磨枪也没你这么磨的吧？其实这2个月我一直都是这么练的。啊？倒是你，大晚上的不睡觉找我干什么？如果我说我的称号在催促我尽快离开这个城市，你信吗？什么？我有一个想法，如果那些鱼人真的会在最后几个小时上岸，我们要不要试着做掉他们的 BOSS？ 只要 BOSS 死了，剩下的鱼人就算数量再多，也不过是一群小喽啰。不是，你有毛病吧？明明已经说好了，大家守在出口，等任务时限到了就一起回去，你加什么戏啊？而且任务没完成，你杀 BOSS 也没奖励啊！不是我非要杀 BOSS， 是我问过王二了，我们没完成脱离任务，想搭地下城翻转的顺风车回家，是会占用翻转后地下城的挑战名额的。确实如此。那么基于镜像原则，翻转后地下城的挑战人数上也会是15。如果最后几个小时鱼人 BOSS 带着手下和咱们争夺这15个翻转名额的话，只要有4个鱼人比我们先冲出去，那我们之中就有人要永远留在这儿。等等，话不能这么说吧？万一那些鱼人最后没来呢？万一咱们守住了也成功撤离了呢？不，他们一定会来。我的副职业是塔罗牌占卜师，我刚刚给自己算了下，接下来的几个小时，我的运势是凶多吉少。真的？你啥时候知道的？2个小时前。我记得你这称号只能找出有危险或敌意的人吧，不然高成勇那次你察觉到危险早就退了，这次你咋发现待在东山是有危险的？就因为那次我发现称号有预警盲区，所以才加入协会，想用称号线索换贡献点，在内网找点能补称号短板的奇物，要不然这次又要被你连累。等一下，什么叫又被我连累啊？果然，你和林姐一样，根本就没意识到你家地下城翻转后到底有多危险。啊！你再想一想，处于战场外的我，竟然触发了危险预警，这到底意味着什么？说明风险区的防线拦不住鱼人，他们的活动范围会扩张到整个东山市。对，然后我就倒霉了，因为协会肯定会强制拉我和常金川去阻拦那些鱼人，这就是为啥我的称号一直催我赶紧离开东山市。这些推测，你和姚哥、林姐他们说过吗？说过，但他们认为那15个冒险者回不来，最后能从你家走出来的鱼人也不会超过15只。鱼人单体作战能力不强，就算突破防线，有10级的陈华弓和乌龙也能快速抓捕他们。你信他们还是信我？
信他们的话，我就拉着我爸妈去隔壁云霄市躲几天了。我是想信你，但光凭咱们俩又能做什么？毕竟在你预见的未来，连10级的冒险者都失手了。不，我们能做很多。有我预警，再加上你的隐身衣，咱们先去收拾那些弱小又落单的愚人，把愚人对咱们世界的破坏降到最低。结果咱们3抽到的不是塔，就是死神，都不是什么好兆头啊！别告诉我你们真信了。如果张志兴的复制液真那么好用，他又怎么会沦落到和咱们一样的处境？这个他刚才不是解释了吗？他出发前占卜到的运势是愚者，但他错误的解读了它，不然其实可以避开这个地下城的。而且你看，咱们之中最强的王二和郎奇夫妇，他们的占卜结果都对应着象征顺利和成功的女皇、世界。我抽到的牌和你一样，也就是说，如果我保持现状，最后下场也会和你差不多，对吧？对，咱们很有可能走不出这个地下城。那你再占卜一下，如果按我的计划，大家合力干掉 BOSS， 把剩下的愚人赶回湖里，我的运势会不会好转？行，等一下，先别占卜。你的计划还有完善的空间。这地下城里的愚人现在估计已经繁殖到好几百甚至上千了。如果他们的 BOSS 是团队增益型的，那我们和他们贸然开战，绝对会死很多人。所以你的意思是，咱们干脆什么也不做，就在这儿等他们打过来喽？也对，反正你们俩抽到的都是安全牌。你理解错了。我的意思是，普通 BOSS 按你说的来，团队增益型 BOSS 就得先引走大部分愚人，再集中精锐力量斩掉 BOSS。前期侦查、辨别 BOSS 和发射信号弹也得有人做。侦查部分最好由我来负责，我有潜行技能。没问题，这样就可以提前确认 BOSS 的类型，然后按照事先准备的预案来执行了。感觉朗奇的方案要更可靠些，我按他说的占卜吧。可以。这么做确实能低风险的解决掉一部分落单愚人，但如果可以的话，我还是不想让失控之事发生。我打算再劝一下姚哥，但这需要你配合。你能和我一起去我家，用称号确认一下入口对面危险愚人的数量和质量吗？没问题。没事的，我们大家都在呢，最后肯定都能出去。那个女生好像又抽到死神牌了，连续2次了，看来她大概率会死在这个地下城。愚者牌怎么解读？眼下这个情况，抽到他，意味着你将利用你和你身边的力量来达成你的目的。目的嘛？大家听我说，占卜的结果出来了，除了个别人抽到死神、塔牌，大家整体的运势其实是变好了的。这说明主动出击会带来好的转变。既然这是让大多数人都受益的决策，那我的建议是执行。至于抽到死神和塔牌的，就麻烦身边的人分精力照顾一下了。王二，了解，我现在就出发。要是这 BOSS 是团队增益型，咱就得派一半人去当诱饵，让其他人找机会干掉 BOSS。有人自愿去诱饵组不？坐镇后方，身边还有同种族精英保护，是团队增益型 BOSS 没错了，得赶快把这个情报同步给朗奇他们。开始了吗？愚人的总攻，红色的是团队增益型 BOSS。惨喽，要当诱饵了。王二发出的信号弹，你们也看到了，来的是团队增益型的 BOSS。按计划，诱饵组先去原定位置落位，等你们吸引够了足够多的愚人，我们这边就开始行动。好，要是得手了，我们会放信号弹，之前就麻烦你们撑住了。好，最后预祝各位克敌制胜，
平安归来。就是这里吧？对，那我放信号弹了啊。那个，能不能和你们商量个事儿？我的主职业是魔射手，正面作战能力比较差，我可不可以去附近的树上蹲着？什么情况？你远程职业为什么要来诱饵组？我也不想啊，我和另一个家伙职业重了。朗奇说他那儿只要一个好的，所以抽到坏牌的我就过来了。行吧，那你过去吧。谢谢啊。这玩意儿怎么用的来着？笨死了，给我。其实张志兴说谎了，他不是真正的塔罗牌占卜师，而是能模仿其他副职业的模仿师。当他不模仿占卜师，去模仿别的副职业时，当下所做的占卜就没有效果了。张志兴靠老千能力，让占卜的人抽到塔、死神这类危险牌，哄着冒险者听东莞仔和朗杰的话去办事。之所以出老千，是因为张志兴自己抽到了死神牌。为了改孽，在东莞仔提出干掉 BOSS、把鱼人赶回湖的计划时，他就赶紧站出来帮忙拱火。而这显然很成功。现在有11个冒险者帮他牵制鱼人，张志兴可以从容地回到入口，等待地下城翻转。说起来，东莞仔有那实力，鱼人杀过来他也能保住自己，为啥要提那么激进的计划？朗奇和王二也在暗地配合他们，这对他俩又没好处。哎，算了，不管他们干啥，都跟我没关系。这好像是个一次性的异世界奇物，林军。这个就是刚才发送红色的发光物的武器，其作用八成是提醒他的同伴们我们上岸了。领军大人，你看天上，原来如此，这就是你们下的战书吗？人类，我接下了。过去这么久了，怎么还没有冒险者的尸体被带回来？可能是因为那些冒险者藏得很深，领军大人光是找到他们就要费一番功夫。您再等一下嘛。那就再等一下，如果还是没有，我就亲自上岸狩猎。鱼人怎么还没来？你说他们会不会没看到我们发出的信号弹呢？应该不至于吧，毕竟这玩意儿这么显眼。护住我身后，鱼人来了！BOSS 呢？沿着这个方向走5分钟就能看到他。不过我不建议你们去讨伐他，现在他身边的鱼人还是太多了，就咱们这点人手，正面作战根本没办法速推。这儿哨兵和巡逻队太密了，我就算开潜行都很难靠近 BOSS。你们没潜行技能就更不行了。要是直接硬冲，肯定会打成持久战。拖太久的话，去对付诱饵队的鱼人，很可能会回来支援。那再分兵呢？你们去吸引鱼人的注意力，创造一个能让我和 BOSS 1对1的环境。5分钟，只要你们能拖住5分钟，我就能宰了那头团队增益型 BOSS。5分钟吧？你们怎么看？我都行，可以试试。好，那就按你的想法来。不过丑话说前头，你只有5分钟，明白？这么紧张的时候，你竟然还能犯困？不好，有人来了！野狼烟，冒险者们打过来了！果然，那2封战书是诱饵。这些冒险者想削减我的兵力，然后趁机杀死守卫不足的我。这些人类和霍格一样狡猾。既然敌人已露面，咱们要不要分一半的巢穴守卫去帮忙？不，已经露面的未必是敌人的精锐。之前霍格就喜欢用大部队拖住我的主力，然后只身潜入军中暗杀我。这些人类也有可能这样做。不是吧？这样都没乱吗？难搞啊！算了，不等了。大人您别冲动啊，暗哨现在很危险的。危险？难道你认为我不如那些冒险者吗？
好香的味道，太香了！我的都是我的，这些美味都是我的。不知道东莞仔那边咋样了？不过和我同组的那2个傻帽肯定是死定了。等朗奇、王二他们回来，我就说我们遇到的鱼人实在太多了，队友死后独木难支，只能回撤。嘿，这样应该可以应付过去。嘿嘿嘿，死神牌又如何？还不是被我找到机会改命了。那个鱼人怎么回事？绝不能放他活着离开，至少在地下城翻转前，不能让鱼人知道入口位置。有没有搞错？这样都没死，这鱼人该不会再次知道团队遵义的 buff 了吧？靠北呀！你干什么 ？BOSS 身边的护卫可还没有被引走呢。无所谓，大不了一起杀了。联军，不用提醒，我看得出来，他可是强。靠北，被摆了一道。这些鱼人跟谁学的诱饵和埋伏？我差点被他们给阴死了。不会吧 ，BOSS！ 虽然先吃你有点浪费，但没办法，谁让你落单了？而我又需要快速提升等级呢。这个地下城的 BOSS 怎么会出现在我这儿？东莞仔和朗奇他们到底在干什么呀？开什么玩笑！他的8级魔射手竟然会栽在一只低等的鱼人的手上！竟然还可以这样！原来低等级的鱼人击杀高等级的人类冒险者可以升阶。小子，大人，你把发生在你身上的事一字不差的去说给鱼人领军，然后让他分一点鱼人类我这边。我需要新的炮灰，还有我的战利品也催一催。好的，曼哈努斯大人。有没有搞错？这是个7级地下城，为什么会冒出这么多怪物？别藏了，王二，来帮我！这只 BOSS 身边的护卫太多，我攻不进去。邻居，看那个人类冒险者的反应，他好像不是一个人来的。我们要不要别上了他的当？之前霍哥刺杀我没成功，就假装还有帮手藏在周围，我只能留些护卫警戒，结果让他跑了。我可不想再碰上这种事。被骗了吧？正如已故的冒险者张志新隐约察觉到了，东湾仔、王二、朗奇确实各有算盘，区别在于东湾仔主职业是狩猎老师，他想要杀掉2个不低于自身2级的不同 BOSS 完成进阶；王二的野心更大，他想要得到传说中的奇物升级券。不是吧？他怎么又变大了？有什么问题吗？你怎么看起来表情怪怪的？没，总感觉心里毛毛的，好像有什么事情发生了。王二经常和闽粤2省合作，处理过不少地下城翻转事件，所以知道很多不能向民间公开的情报。这里面有2条情报，一是8个级地下城能产出奇物升级券，2是精英级地下城只要出了英雄级 BOSS 就会变成bug级地下城。可惜后面进来的人都不擅长水下作战，王二也不擅长，只能眼巴巴看着奇物升级券没了。暗杀者王二，我记得你好像也接 BOSS 相关的委托是吧？你有需求？我打算独立狩猎这个地下城的 BOSS， 想请你压个阵。独立狩猎 BOSS？
这个人该不会也知道奇物升级券的产出机制吧？你有水下作战的能力，你刚才没跟我们说实话。不，我是旱鸭子。不过我认为在任务时限结束以前，湖里的鱼人不可能不上岸，我们迟早会和他们开战的。就算击杀了 BOSS， 也不能通关啊！难道说杀 BOSS 这件事对你来说有额外的好处？好处嘛，是有一点。我的主职业需要我独立狩猎海陆空3种类型的 BOSS 各一只才能升阶，鱼人种 BOSS 一般不会很强，我不想错过。我考虑一下。可以，没问题。从他刚才的描述看，他的主职业应该是狩猎大师。如果他没说谎，那他应该可以帮我牵制住这个地下城的 BOSS 和精锐护卫。只要在这个基础上把鱼人都调出来，我应该就可以潜入鱼人的巢穴，杀死那只还未发育完全的英雄级鱼人。你的委托我可以接，但我不喜欢和人签契约，口头约定可以吗？事成之后再根据我出力的多少来结算报酬。没问题。被耍了，任之心，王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